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，大家都知道了，也没什么好遮遮掩掩的。是吗？说吧，我保证我的手今天不打你。哎，大家听着哈，这可是他自己说的啊！我告诉他发生了什么事儿，他不打我。你季夏德闭嘴吧，陈家的脸都让你丢光了。林默，不用理会他们。一平，你这个贱人，给我滚一边去！老子还轮不到你说教，在陈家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这般维护的，怕也不是什么好东西嘛。平常倒挺会装正经的嘛，啊？呸！你没什么好气的，气坏自己身体不划算。徐少夫人，我们都相信你不是那样的人，所以你千万别被他们影响了。你盯着我看做什么呀？你说了不会打我的啊？放心，我说过的话算话，所以说吧。不是，那些话不是我传出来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！你不能怪到我头上啊！所以没胆子说了。陈志华，你也不过如此，怂货！你自己都不怕话能听，我自然得成全你。哼，他们说你不要脸，死扒着洛王不放，为了让洛王把你留下来，甚至出卖自己身体，说你以色待人。哎，你干嘛？这些话可都是他们说的啊，我只是给你转述而已。你说了的，不会动手打我的。我打你了吗？我的手有动一下吗？说吧，这些话谁传出来的？也别管谁传出来的，我们就好奇是不是真的。哎呀，大家都懂的嘛，毕竟谁都不想到墨城。墨城这个地方一年有半年的时间是冷的，土地出产低，没人想待在那苦寒之地。王安城是我们最后的希望。还有徐无厌伤成这样，你一个正常女人有想法也是正常，所以你是不是和洛王？林默突然朝陈志华冲去，抬脚对准他的腹部狠狠的就是一脚。该死的，你言而无信的，你说了你不打我。对啊，我是说我不会用手打你，我确实没有用手打你啊，我是踹的你，用的脚，我没有说话不算数。老实说，你嘴巴没那么脏，我还真不想踹你，但谁让你嘴巴这么脏的，欠踹。所以记住了，人有吃是因为嘴，挨打也是因为嘴。好了，现在可以聊一聊谣言是谁传出来的吧？不知道，老子就算知道也不告诉你。不说也没事，等徐无厌回来，让他跟你好好的聊一聊。我迟一点知道而已，他的速度一向不错的。徐无厌那疯子回来，那他岂不是要把自己往死里揍？我是听张辉说的。被点名的张辉一懵，怎么就扯到自己身上了？但一看林默的眼神，立刻说出下一个名字，连犹豫都没有。等一圈下来，最后得出2个人的名字：韩于龙、宋茜。会不会是个误会啊？宋茜知书达理，不可能会散播谣言，反倒是某人就有可能，毕竟他和你们有恩怨许久。哼，你说话不用含风带刺的，我家小龙才不会做这种事儿，更何况他早上就出去了，到现在一直没回来，怎么散播这些谣言？你别能冤枉就冤枉。谁说他没回来？明明魏时他和宋茜一起回来，待了一会儿，散播了这谣言之后他就走了，当时可有不少人看见了他们。我的，你很好，教导有方啊。哼，别急，我不会冤枉任何一个人，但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往我身上泼脏水的人。有时间慢慢玩。说完，拖来一个凳子摆在院子中央，坐了下去。他等他们回来，怎么办？韩于龙这臭丫头又给他惹麻烦了。想到他惹的是林默这个女煞星，他就恨不得当场晕倒。难道我要眼睁睁地看着闺女被杀吗？哎呀，怎么办呀？韩于龙心情很好，他好久没有这样买过了。看着自己手中提着的东西，他脸上的笑容怎么也止不住。成就感，这才是他应该过的生活。他看了一眼旁边的宋茜，立即嫌弃的挪开眼。哼，自己买什么他就跟着买，跟自己比他凭什么呀？以为这样就可以跟自己一样高贵吗？宋茜没眼瞎，自然看到韩于龙朝自己翻白眼，也懒得理他，双眼喜滋滋的看着手里提着的东西。他给爹娘和弟弟妹妹都买了东西，他们肯定会高兴的。你不怕吗？怕，之前还跟我吵，我以为你胆子有多大呢，没想到也就这样，他有什么好怕的？宋茜，不是跟你开玩笑的，林默的女人是个狠人，下手时会往死里弄你。那些黄谣，他若是知道是我们散播的话，肯定不会放过我们。所以我说你蠢就是真的蠢。哼，他知道又怎样？他难道还敢上洛王府要我们不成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回去后
把东西给了家人，立即就走，直接去洛王府。我们已经按洛王的要求做了，人人开始在传林默的谣言，所以洛王肯定会让我们留在洛王府。那你说洛王让我们散播这些谣言做什么啊？难道是洛王看上了林默，想纳他为妾？纳他为妾？韩鱼龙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一个2嫁的女人，你以为人人抢着要啊？我跟你说，洛王这么做的目的是离间徐无厌和林默2人的关系。跑什么？做了亏心事吧？我不知道你说什么，我只是想到我还有东西没买，想出去再买，不行啊？对。哼，是吗？徐梦贤，你居然敢打我！你是不是想被我揍啊？你打我？你为什么打我？徐梦贤，你太过分了！哼，不，一点都不过分，我打的就是你们。我告诉你，我今日就想跟你们打过，竟敢到处造谣诬赖我嫂子的清白。今日我不撕破你们的嘴，我就不姓徐。我嫂子我护着。我没有。还否认？我嫂子醒来一开口，一圈问下来，源头就在你们这儿，还没有。骗谁呢？韩玉龙，你真当我们没证据啊？跑啥？又打我！徐梦贤，我要杀了你！说吧，别让我动手。若是我动手，后果很严重，敢管就做好没命的准备。徐少夫人，你别问了，我知道这事我做的不对，不该把我知道的事情说出来。但你能不能帮帮我？只要你不计较这个事情，我就能得偿所愿。是吗？哼，谁给你那么大的脸，往我身上泼一盆脏水之后，还让我成全你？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放过我。还有，更何况我也没胡说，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。昨晚在洛王府吃了晚饭后，你不见了1个时辰，这1个时辰，你敢否认你不是和洛王在一起？孤男寡女的，谁知道你们在做什么？这个事情，千柔他们也知道，我又没胡说八道。就是，你们单独待在一起这么久，还不能让人怀疑了吗？昨晚我们吃了太多油腻的东西，肠胃不适，都去了茅房。等回来的时候，徐少夫人的确没在。当时丫鬟说是洛王有请，把徐少夫人请去了书房，其他的我就不知道了。听到没有？你昨晚的确单独和洛王待在一块儿，我又没诬赖你。哼，真真假假，看大家信不信你。现在洛王府传遍了你们2人单独待在一起的消息，我们也是好奇，说了一嘴。你要是站得正，怕别人说什么？清者自清，不是吗？清者自清。洛王是不是许诺你们散播了这个谣言，就会留你们在洛王府？你胡说什么？没有的事情。既然证明了我们不是胡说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该死的，他刚才的那2脚踹得我好疼。等我入了洛王府，站稳了脚，定要报这2脚之仇。就是，拦我们做什么？我要去找我娘。哼，我只承认我是在洛王的书房见了洛王，其他的我承认了吗？你们给我造黄谣，怎么以为我没有办法澄清？要澄清也太容易了，带着你们2个到洛王府走一趟，跟洛王当面对质，你们说洛王会怎么说呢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好疼啊！想出去帮他们可以，先挨我们揍一顿再说。小姑娘一个，为你以后的名声着想，劝你们最好不要学某些人，学坏了毁了名声，我怕你们到时候嫁不出去。我又不吃你家的米，不劳你操这个心。我嫂子很好，学我嫂子不错。你，伶牙俐齿。而驿站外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你放开我！我告诉你，你再不放开我，我对你不客气。下一秒，林默身体一弯，抬脚直接踩在他的手臂上。看着宋茜再次响起的杀猪声，林默嘴角轻勾，这滋味怎么样啊？哼，真当我不敢杀你们吗？拖你们出来就是让你们认清事实。真以为你们按洛王说的去做了，他们就会帮你们摆脱流放的命运吗？你们就可以留在洛王府吃香喝辣的？告诉你们吧，太天真了。你放屁！洛王爷才不是那种言而无信之人。没错，洛王爷说好了的，会让我们进洛王府的门。还真是天真啊！你们信不信？现在你们去洛王府，大门他们都不带让你们进的。我才不信！你自己是个恶毒的人，你别把别人想的跟你一般恶毒。哼，
要不咱们打个赌，就赌你们能不能进去这洛王府的大门，能不能留在洛王府。你们若是赢了，今日你们造我黄瑶的事情，我就不跟你们计较。若是我赢了，你们得帮我做一件事儿，如果不做，那就别怪我以后每天揍你们一顿。好，打赌就要有毒品、通风报信之类的，少做，我会让人盯着你们的。你输定了。你说他是不是真的派人盯着我们？我怎么知道？你关心这个，不如关心下洛王会不会出尔反尔。走吧，到了洛王府，咱们就没事了。我闺女呢？你把她怎样了？他一个大活人，我能对他怎么样啊？你没眼瞎，应该看到他是自己走的。至于去哪，你猜？见宋明宇先是错愕，随后眼角一弯，想笑直接就笑吧，不就是猜到你闺女宋茜去找洛王了吗？怎么，你觉得洛王会因为你那脑子不太聪明的闺女改变你们的命运？我不知道你说什么，少在这儿胡说八道。徐少夫人，刚才跟你没关系，你不过是实话实说。他们两人太过分了，什么话都敢说，都不怕害死人。只要利益够大，有什么说不出来的？反正在他们眼里，不过只是几句话的事情，死不死人也跟他们没什么关系。早上你要走的时候，我就看出了宋茜的不对劲儿，她想给洛王世子做妾。有些事我不该说，但我想提醒下你，徐少夫人，你得注意点。世子他问了他们很多关于你的事情。说完，像做了亏心事似的跑了。林默皱起眉，世子跟他们打听自己的事儿，洛王这一家子搞这么多事，到底想做什么？徐无厌回来，知道林默被造黄瑶之后，脸直接沉了下去。他把徐平安叫了过来，去，好好教下他们的家人怎么做人。回来，这个时候不要惹事。再说了，他们怕是也落不了好。嬷嬷，委屈你了。娘，我没事的，我又不是一个吃亏的主儿，别紧张。娘，我饿了，你要不要和齐嬷嬷他们给我弄一点吃的？行了，收起你这要吃人的表情吧。姐，他们这是想毁了你。没事，你姐可不是他们想毁就能毁的。林爽，听你姐的，你放心，你姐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比谁都清楚，我不会因为这些谣言而怀疑你姐。你敢怀疑我姐，对我姐不好，我就把姐带走。我长大了，我可以保护我姐了。你没这个机会。我是说真的，我长大了，我可以养活我姐和我娘的。他还是个孩子呢，别跟他一般计较。不会，我郁闷，我看起来就长了一张负心汉的脸吗？为什么就觉得我会对夫人不好呢？洛王搞这么多事情，分明是想离间我和你之间的关系。可是我想不明白，他离间我们对他有什么好处呢？别愁，这事儿啊，我让人留意下，你别想太多，怕是洛王这人脑子有病，见不得别人好。你们今天怎么进城了？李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既然到了保安城，没去拜见洛王，我自然得补送一份礼物，免得被人说咱们不懂礼数。所以我进城给他挑选礼物去了。快了，过了明日咱们就可以走了。但就怕洛王不会让我们轻易离开。他会的，洛王再大胆再嚣张也不敢太过分，更何况他能撑得过今晚再说。此时洛王府，洛王李正宇看着眼前的这一堆礼物，眉头紧锁。爹，这徐无厌那小子分明是故意的，他送什么不好，送这些分明就是诅咒我们。一只杂毛狐狸身上挂了一个牌子，牌子上写了一个虎字，不就是想讽刺他们洛王府狐假虎威吗？还有这面具，不就是想讽刺他们虚伪吗？爹，我立即带人去把他抓回来治罪。治罪？哼，你根本奈何不了他。狐狸身上挂个虎字，你想的是狐假虎威，他会告诉你，这只狐狸名字叫小虎，威风，面具，关二爷的，讲义气。那我们就这样吃了这哑巴亏？王爷，韩玉龙和宋茜来了，已经被人拦在了大门外。另外，驿站那边传了消息回来，现在人人都在背后议论着林默的事情。让人拦下他们，不让他们再靠近王府。若他们胡说八道，知道怎么做了？是王爷。爹，那女人有什么好？为什么非要我娶她？就凭你后院不稳，她可以让你后院稳定。一个女人而已，纳回来，给她一个院子住就行。你有什么好纠结的？你若是实在不愿，我纳了她也行。但洛王府的后院，我要交给她来管。到时候你可别来替你母亲喊委屈就行。好，我纳。出去。你们拦我，知不知道等王爷出来会杀了你们？赶紧让开，让我们进去，听到没有？你们这是什么态度？
你们知不知道，王爷允诺过让我们进王府的？快开门让我们进去，不然我让你们没好果子吃！开门！滚！宋茜，走开！我不需要你冒哭耗子假好戏！王爷你出来！我要你给我一个交代！你堂堂一个王爷，岂能言而无信？你跟过河拆桥有什么区别？王爷，你出来呀！你给我说清楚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怎么回事？管家，这不能怪我。我说了他们不能进去，他不听，要往王府里闯，而且还口出狂言指责王爷。我怕惹来太多百姓围观，所以才叫人抓了他，堵了他的嘴巴。这是洛王府，王爷也不是你想见就能见的。不想自取其辱，就赶紧走，别在这里闹事。在这闹事的后果是你承担不起的，听清楚了吗？王爷骗了我们！我要见王爷，我要他给我们一个交代和说法。还要吗？洛王府不是你们能撒野的地方，王爷没见过你们，何来的交代和说法？想看白刀子进红刀子出，你尽管闹，我成全你。你被人骗了是很可怜，但这不是你来洛王府闹的理由。这里有些银子，拿了赶紧走。说完转身朝着洛王府内走去，同时无情地吩咐守卫，他若再不走还在这里闹事，不用客气，当刺客抓了，生死不论，直接送到刘大人那儿。是。走了。你放开我！你拉我做什么？你别不识好歹，我告诉你，胳膊拧不过大腿，跟洛王府的人硬杠上，吃亏的只会是我们自己而已。走吧，天快黑了，再不回去，城门就要关了。我不需要你跟我说教。可走了没多远，他们被人拦下了。滚！愿赌服输，记得吧？你们输了，不想每天都挨揍，你们就要帮我家少夫人做一件事。他让我们做什么？跟我来。驿站内，徐无艳听完徐平安低声的汇报之后，脸一下子沉了下来。不要脸的老东西，竟是打这主意，可恶！少爷，这是暗桩传出来的消息，不会有假。现在怎么办？这事不要告诉任何人。夫人那边，我去和她说。是。得，这是谁又得罪他了？夫人，有事吗？说吧，什么事？你知道洛王让那两个蠢货散布谣言的用意吗？不单单是想离间我们的关系而已，而是想让我休了你，然后他或者他儿子把你抬为小妾，想让你掌管他们的后院。他还真的是看得起我。放心，马上他就没时间想这些事了，我会让他变得很忙。我没有什么好担心的，对于某些喜欢自寻死路的人，早点送他们上路也好。他从怀里掏出2封信递给了徐无艳，这个你应该有办法送到那位的手里吧？可以，交给你了。徐无艳把信打开，里面的内容让他脸色一变。这信若是送到那位的手里，洛王很快就会成为过去式。敢打我老婆的主意，我弄死你！他原本是想留着洛王，让他转移内卫的注意，免得某位老是盯着自己不放。但谁让他打了不该打的主意呢？那就别怪自己让他提前出局了。刚好这信也可以让他留在京中的人往上挪一挪位置。平安，你亲手交给顾郎，让他回京一趟。这信让他亲手交给胡，记住了，如果不能亲手交到胡的手里，就毁掉。徐平安接过信，点头，恭敬地退下。听说没有？洛王竟让人去散播谣言，毁人清白，他怎么能让人去做这种事？我也听说了，我本来不信的，但人家传的有鼻子有眼，一听就像是真的。问题是洛王为什么要让人散布谣言呢？保安城内很快就传遍了洛王造谣他人的消息。满意了，该死的！我们把这些事说出去，洛王肯定不会放过我们的。所以我若是你，我就会现在立刻赶回驿站，说不定还能保住一条命。我告诉你，我若是死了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们。很快，保安城内又传出了另外一条消息。知道洛王为什么要造谣别人吗？原来是为了转移注意力，这个你们肯定都不知道吧？洛王私藏了3个粮仓的粮食，现在很多收到消息的百姓都往这边来了，想求洛王分些粮食给他们，好熬过这个冬天。也不对呀，就算洛王有粮仓，为什么要转移注意力？傻子，自然是不想我们知道，不让我们再过去分一杯羹。3个仓库的粮食说多不多，说少不少，但每个人都去要，还能剩多少啊？粮仓在哪儿啊？我要去分一杯羹啊！这家里都快揭不开锅了。在哪儿？我也去。你怎么做这个管家的？为什么任由他们在外面胡说八道的？对不起王爷，是我办事不力，我现在立即带人去平息这件事。现在出去平息还有什么用？只会给人此地无银300两的感觉。去想其他办法把这事儿给压下去。
还有那2个女人，把她们给本王杀了。王爷，出事了，3个粮仓那边堵满了受灾的百姓，现在这些百姓纷纷叫嚣着让王爷开粮仓赈灾，现场已经有些失控。什么粮仓的事情？这些刁民怎么知道的？是谁走漏了粮仓的消息？不知道。另外，城里现在多了一个流言，说王爷造谣就是为了转移粮仓的注意力，想要在更多人知道之前把粮仓的事情给压下去，说王爷不想开粮仓赈灾。李正宇的脸瞬间扭曲，他转移个屁呀！不过是他临时起的一个主意，怎么就变成了这个？背后肯定有人故意借这个事情把事情给闹大。查，本王要知道到底是谁在背后操纵这一切，不惜一切代价把背后之人给本王捉出来，本王要亲自审问。可恶，是谁毁了我的好事？王爷，这些事我已经让人去查，不过现在粮仓的事情必须尽快有抉择。越来越多的百姓朝着那3个粮仓去了，咱们粮仓安排看守的人并不多，一旦百姓暴动冲撞粮仓哄抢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本王知道，你说的这些我都知道，但我们现在能做什么？一旦这些粮食没了，又要往后推3年，而且经过粮仓一事，皇帝肯定会对我有所怀疑。李正宇气得在书房里走来走去，他原本打算在最后一批铁矿石炼化之后，差不多就可以起事了。现在好了，铁矿石没了，粮食也快要没了。王爷，该断则断，不然反受其乱，粮仓保不住了。王爷不如大大方方站出来，把粮食分出去，赢个好名声。这样一来，将来王爷起事时也能号召更多的人，把损失也能降到最低，同时也能麻痹那位的怀疑。现在也只能按你说的去做。事不宜迟，王爷请。王爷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本王有要紧事，你们若是因为一点鸡毛蒜皮的事情就阻挡本王，别怪本王对你们不客气。该死的，这些女人没有一个省心的。洛王府的后院的确需要一个有能力的女人来掌管才行。王爷，府中遭贼了！遭贼就让张超带人去抓，别拿这点小事来烦我。王爷，你听我说完，是库房遭贼了，咱们府中所有的库房都被贼光顾了，库房中所有的东西全没了。而就在此时，其他人也都哭着开口，表示自己库房里的东西全都没了。这怎么可能？王爷，是真的，全不见了。你不信就跟我去看看，你的库房一样被人换了锁。我来找你时，我正让人撬锁进去检查呢。王爷，您的库房被人偷了个精光。空的？怎么会是空的呢？查！封锁保安城，我要找到偷空了我洛王府一切的贼，我要将他们碎尸万段。该死的，竟然偷到我洛王府的头上，不可饶恕！王爷，三思，不封城。不可？有何不可的？我洛王府被人偷了个精光，此事若不查个水落石出，我洛王府岂不是要遭世人嘲笑？洛王府后院的女人个个非富即贵，都带有不菲的嫁妆，一旦起事，他们的嫁妆就可以作为起事储备金。王爷，冷静！王爷，这事肯定要查，但不能封锁保安城，一旦封锁，事情就变得严重，说传到那位耳朵里，怕是他会借故找王爷的麻烦。王爷也知道，他这些年一直派人盯着你，就等着你露出错处，好找你麻烦。那你说现在怎么办？这么多东西不翼而飞，肯定还在保安城。王爷不如把事情说出去，与其偷偷摸摸的去找，不如大张旗鼓的找。这样一来，那位也捉不到王爷的错处。再说了，王妃等人刚才那么大声的嚷嚷，怕是这事也已经传出去了，没必要遮遮掩掩。现在也只能按你说的去做，兵分两路。本王去粮仓那边安抚百姓，你带人追查到底是谁偷了本王的王府。另外，好好查一下府内的人，这些东西不见，没有内鬼里外配合，根本就做不到。而此时李正宇的3个粮仓外面都挤满了人，粮仓门口，洛王府的人正手持着兵器挡着百姓，不让百姓靠近。洛王爷，你不是有名的善人吗？现在我们百姓遭天灾，没了活路，您行行好，快出来分我们一点粮食，让我们熬过这个寒冬吧。对呀，洛王爷你是大善人，帮帮我们吧。我爹娘已经饿死了，孩子也就只剩下一口气。洛王爷，求你省吃点粮食给我们，救救我的孩子，
你的大恩大德，我会铭记在心的，洛王爷。洛王爷，救救我们！你们都给我站住，不要再靠过来。王爷不在这儿，里面的东西我做不了主，往后退，不要再往前挤了，听到没有？再往前挤，那就别怪我刀剑无眼。我说了，王爷不在这儿，我做不了主，你们赶紧走，听到没有？王爷不在这儿，那他在哪儿？我不管，我要见王爷。王爷不是爱民如子吗？为什么这时候见死不救？胡说八道！王爷何时见死不救了？王爷现在有要事要办，没有在这里。你们放心，王爷不会不管你们。你们要在这等，那就后退3丈。但你们要是再敢往前来，别怪我的刀无眼。说完，他举起了手中的刀，锋利的刀尖对正了百姓。百姓被这一幕吓到了。大家别听他的，他不敢杀我们，这根本就是拖延之词。洛王要是舍得发粮食赈灾，早发了，何须等到我们自己发现这3个粮仓？现在说不定洛王正在调派军队来转移粮食或者镇压我们。大家听我的，直接动手砸了这粮仓，把粮食给抢了就跑。反正这么多人，他们也不可能把我们全抓了，就算抓了也无所谓，只要有粮食救我们的亲人也够了。大家别听他的，这人是想闹事。我没想闹事儿，我只想活着。你们这些当官的不管我们的死活，我们就只能自己找活路。你们听粮仓里面有唾液声，肯定是洛王府的人在转移粮食，大家动手啊！再不动手，粮食就要被他们转移走了。这些当官的是想饿死我们，心太狠了，冲啊！说完，他第一个率先冲了过去，而他一动，其他饿狠了的百姓也都纷纷冲去，他们只是想活下去。霎时间，现场乱成了一锅粥。而原本冲在最前面的满脸胡子的男人，正用石头打掉李灿手中的刀，然后一个闪身往另外一个方向而去。他离开时边走边动手脱下身上的衣服，以及扯掉了脸上的胡须。再出现在人群后面的时候，他已经变成了另外一人。李灿在百姓冲上来的时候，整个人瞬间紧张，也顾不得其他，立即组织人抵挡。一旦这粮仓的大门被撞破了，王爷怪罪下来，他们一个都跑不了。冷静，大家都听我说，你们被人当了枪使，千万别上当啊！你们这样会闯大祸的，快住手！但不管李灿怎么喊，百姓反而冲得越来越快了。而就在此时，众人闻到了浓烟，也看到了铁门里面燃烧起来的熊熊烈火。快救火！洛王狼子野心，他宁愿烧掉粮食也不分给我们。走啊，这火太大了，救不了，我们去洛王府找洛王要个说法。没错，找洛王要个说法。而此处粮仓已经陷入了火海，整个粮仓已被大火吞噬。王爷，你快出来！你看那3个方向，是不是粮仓的方向？这光亮似是着火了。李正宇心一惊，完了，我的粮仓！王爷！张超大惊，怕洛王出事，他没有任何犹豫，立即赶车带着洛王赶回了洛王府。张超，王爷这是怎么了？急火攻心，晕了过去。张超短话简说，让人把王爷送回到寝室，也吩咐人把府医给请了过去。吩咐好这一切之后，张超拉住了魏志峰，示意他看天际，而魏志峰在他的提醒下，这才注意到远处黑暗的天际有3处亮光。别告诉我是粮仓着火了！不，粮仓遭人恶意纵火。魏志峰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去，到底是谁下得了这么狠的心？魏志峰的脸色很难看，不知为何，他有一种大势已去的感觉。而就在此时，有人匆匆来报，大批的百姓正往这边赶过来，要找王爷讨个说法。王爷现在昏迷不醒，外面又全是百姓，你说现在该怎么办呢？你去看看王爷现在怎么样了，如果王爷醒了，立即请王爷过来，这边我带人拖着。等张超走后，魏志峰立即让人去请钱兴龙带兵过来，若有人想要冲进洛王府，钱兴龙他们在，好歹能挡上一挡。宋茜，我好怕呀，不如我们回保安城，在客栈先住一晚，明日再回驿站。废话少说，埋头赶路，别到处乱看就行。你忘了保安城有人要杀我们吗？若知道洛王这人言而无信，我就不做这种事儿了。现在后悔已经来不及，赶紧走，走快点，回到驿站就不怕了。而就在这时候，2个持剑的黑衣人从黑暗中冲出来，举剑朝他们刺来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歹徒！没跑出去多远，2人就被追上了，被踹飞倒地。2人狼狈地从地上起来之后，宋茜一见黑衣人已经举剑朝他们刺来，毫不犹豫地把韩玉龙往黑衣人的方向一推，然后踉跄地往前冲去。救命啊！其中一个黑衣人手中的剑贯穿了韩玉龙的身体，韩玉龙痛苦的惨叫，
看了一眼自己胸前的长剑，而他手中提着的灯笼也掉落在地。下一秒，黑衣人拔剑出来，提着还滴着血的剑重新朝宋茜追去。而回头的宋茜看到这一幕，吓得尖叫，特别是瞧见对方已经瞄准了自己的剑，尖叫声更大。韩玉龙的身体缓缓朝地上倒去，很快便没了动静。他错了，他不应该招惹徐家的人，不应该啊！而就在杀手想要痛下杀手时，前方传来刘东阳等人的声音：“谁在喊救命？是谁在前面？救命啊！我在这里！”两人互相看了眼，加快速度朝着宋茜追去。在追上宋茜时，一剑朝他刺去，宋茜躲闪不及，被刺中了肩膀。他惨叫的同时，人也狼狈地朝地上栽去。黑衣人想再补上一剑，但已经来不及了，只能撤离。看到是宋茜的时候，两人嫌弃，转身就想走。像这种只知道害人的女人，他们根本就不想救。救救我！我不想死！我被他们刺了一剑，好疼！你们不救我，我会死的。还有韩鱼龙，他被刺中了一剑，现在也不知道怎样了。闭嘴！刘东阳瞪他一眼，让周培志去找韩玉龙，而他去检查宋茜的伤口，发现她的伤口正鼓鼓的流血，这才一脸不舍地掏出怀里的金疮药，小心翼翼地倒了一些在她的伤口上，然后用手紧紧地压着。去找韩玉龙的周培志转了回来，他朝刘东阳摇了摇头：“穿心透，死透了，人已经死了，有带回去吗？”点点头：“这里距离对面驿站已不远，带回去吧，好歹让韩大夫人看他最后一眼。你自己走。”他都已经死了，还管他的尸体做什么？你们扶我回去吧，我受了重伤，没力气，走不了。走不了了？哼，走不了了，那你就留在这里，等你自己伤好了，有力气了再走回去。装什么弱女子？有这力气造谣，就有这力气走回去。你这伤要不了你的命。等回到驿站的时候，狼狈的几人引起了轰动。林默站在一旁看戏，眼底带着冷漠。他只想说，宋茜的命还真大，这都能逃过一劫。面对众人的询问，刘东阳简单的解释了一下：我们到时他已经被杀，因为距离近，所以就把他的尸体给抬了回来。节哀。我还没有谢谢你们，把他的尸体给我送回来，谢谢。为什么就是不听娘的话呀？都说了让你不要惹事儿，不要惹事儿，为什么就是不听我的话呀？韩大夫人哭得正伤心的时候，身体忽然被人往旁边一拉，紧接着一双手在已死的韩玉龙身上摸索。哼，这臭丫头身上肯定有钱，我得好好找一下。有了钱，我就不用再饿肚子了。畜生，她是你妹妹，你怎么能这么对她？你的礼义廉耻呢？哎呀，娘，你在做什么呀？你疯了吗？你打我！她都死了，她身上的钱不拿走，难道留着给她陪葬吗？然后饿死我们自己啊！她刚死，你就没半点伤心？伤心能当饭吃啊，娘！难道你还想给她风风光光办个葬礼，再下葬啊？娘，你清醒一点吧啊！趁现在还早，去挖个坑，把她尸体直接埋了吧，放在这儿不管，明日别人起来吓到人，怕是又要找你麻烦。说完，把钱袋往自己胸前一塞，然后大摇大摆地朝屋内走去。至于帮忙挖坑什么的，想都不要想。哼，没半点用的臭丫头，死了也活该。韩大夫人跌坐在地上，伸手捂着脸，呜呜地哭起来。她好胜了一辈子，谁能想到年老时竟落到这种地步？老爷死了，现在闺女也死了，这一切是不是报应？她哭了一会儿，拖着一身的疲惫，吃力地背起韩玉龙的尸体，一步步地朝外面挪去。她希望她闺女能够入土为安，下辈子不要再吃这个苦了。小倩，你快说，洛王是不是真的答应要帮我们脱离苦海了？爹，洛王就是一个言而无信的无耻小人。看到他爹脸色黑了下去，宋茜没敢有所隐瞒，把事情全部都说了出来。爹，我差点就回不来了。宋明宇一脸的绝望，洛王是他最后的一点指望了，现在连这点指望都没了，他们只能去墨城。很快到了深夜，韩大夫人回来的时候，林默刚好起来，他躲在空间里，冷漠地看着韩大夫人一脸生无可恋地走进来。若是当初他好好管教这一双儿女，又怎么会有今天呢？林默直奔保安城而去，想打他娘和他弟弟的主意，他自然要让他们没有时间想这些。
洛王李正宇已经醒了，此时他正精神萎靡地坐在太师椅上，看着院子里的众人。守粮仓的一众侍卫都被他叫了回来。在院子的右侧一排桌子上，有人在低声说话，有人伏案作画。经过李占利的审问，李正宇大概知道了粮仓失火之前大概的情况。3个粮仓失火之前，均有人藏在百姓中煽风点火，鼓吹百姓冲撞粮仓大门。王爷，火势一下子变得这么大，肯定是蓄意而为之，肯定是有人往里面投掷了火油，才导致火势蔓延得很快。我刚才从那边回来，大火还没熄灭，想进去具体探查的话，估计最快也要等到明日中午。我走访了附近，询问了一些人，均没有发现异常。辛苦你了。王爷，我的已经画好了，我当时想上去抓此人的，但百姓也正在这时候冲向我们，现场很乱，不小心让他跑了。一看画，洛王皱起了眉，他示意魏之风过来看。魏之风一看，也跟着皱起了眉。这衣服一脱，胡子一剃，谁认得这是谁啊？而就在此时，其他画画的人也把画给送了过来。这些人明显是经过伪装了的，这胡子和衣服一脱，混入人海中，根本就找不到人。本王府中失窃一事查得怎么样了？王爷，没有任何线索，东西是这2日不见的。我询问过各房，最近开过库房的时间，查过排班表，没发现异常。他们值守时也没偷懒，每半个时辰巡逻一次。我也让人把他们分开逐个审问，也没找到可疑的人。我很确定他们没被人收买。所以你查到最后是想告诉本王，本王的王府闹鬼了，是鬼搬空了我的王府。爹，你别生气，生气对身体不好。你现在最重要的是保重身体。你若真有心，就好好的为我分忧，而不是让我担心。说完，让张超扶他回去休息。哼，这么快这就内讧了？徐无厌这招连环计还真是绝啊！今晚要再加一些料，让这场戏唱足了去。林默心满意足地回到驿站的时候，天刚蒙蒙亮，看着一旁还在熟睡中的柳英，他嘴角露出一抹温柔：“娘，我会保护你的，敢打你主意的人死。”随后林默满足地闭上了双眼。再等一会儿，整个洛王府会一团糟，之后他们不会有时间来找麻烦，只要离开保安城范围之内，他们就安全了。嬷嬷还没醒呢，让她再睡一会儿，估计前段时间太累了的缘故。见徐无厌点头，柳英满意的去洗漱和做早饭。她对这个女婿是越来越满意了。还在睡吗？不准说话，不许弄出大的动静。得，你的打手多，你是大爷，惹不起我走还不行吗？徐无厌很满意，不吵得他夫人睡觉就行。而此时的洛王府，李正宇被这尖叫声吓得从梦中惊醒，他猛地从床上坐起来，胸口处传来闷痛，这让他忍不住大口大口喘着粗气。忽然他感觉自己头顶凉飕飕的，伸手去摸自己的头顶，头发，他的头发呢？兵荒马乱之后，洛王府的主子们终于全都坐在了大厅里。男人清一色顶着大光头，女人则是各种的用布包着头，一个个低声的哭泣。够了，都给我闭嘴！哭什么哭？本王还没死呢！王爷，鬼剃头啊！昨晚我们睡得好好的，一觉起来就被剃光了头发，还不能哭一下吗？闭嘴！现在就你被剃光头而已吗？王爷，你要保重你的身体。大夫说了，你不能动怒，要静心休养。白痴，只关心头发，却不担心其他的吗？若是给他们剃头的人趁机一刀划破他们的喉咙，那昨天晚上他们就会在睡梦当中无声无息地死去。张超，王爷是想问鬼剃头是怎么回事吗？魏之风已经带人去查了，应该很快就会有答案了。王爷，都说是鬼剃头了，既然是鬼剃头，又怎么会查得到线索？不如咱们到庙里去，请大师到家里做场法事。府中会不会是冤魂太多，所以化为厉鬼来报仇了？无稽之谈，这世界根本就没有鬼，只有装鬼的人。你给我闭嘴，再在这妖言惑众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娘，现在已经够乱的了，你别在这儿添乱了，可以吗？你要想请大师来做场法事，没人有意见。一会儿散了之后，
你随便去想，但现在请你不要开口说话。王爷，没任何线索，所有现场都没有找到线索，一切就像是鬼做似的，没留任何痕迹。鬼剃头！哎呀，我都说是鬼剃头了，你们都不相信我。娘，你冷静点。你确定你都查仔细了吗？这么多人被剃光了头，不可能不留下痕迹。每一间房我都仔细搜查过，就是没有找到任何的线索。王爷，这事很邪门，就跟库房里不翼而飞的财物一样，寻找不到任何的线索。查，魏之峰，你给我好好查一下这件事。另外，问问盯着驿站那边的人，驿站昨晚是否有什么动静？他总觉得这些事与徐无艳这些人脱不了干系。爹，你还不死心吗？我现在都怀疑这些事情全都是他搞出来的，处处有他的身影。而此时的驿站，林默终于被人叫醒。都做好了早饭，你怎么还在睡呀？默默，这2天你一直都是在睡觉，晚上睡，白天也睡，你是不是身体有什么不舒服啊？如果是，你千万别藏着掖着。慕容姑娘医术高明，可以让慕容姑娘给你好好看一下。娘，我身体很好的，可你一直……娘，可能是之前太累了，所以这几天睡得多一些。你别担心，我没事的。走吧，娘，咱们出去吃早饭。你给我做什么好吃的了？你别说，我还真有些饿了。我们现在是被流放，你还想做什么好吃的？有口吃的就已经不错了。你呀，别挑了。看来真的是没得挑了，我还想吃碗面条呢。那晚上我给你煮面条。好嘞，娘你真好。有些人啊，命就是好，睡到这个时候才醒，而且我们所有人还得让着他，不能大声讲话，不能弄出声音吵醒，不然呢就要倒霉。没办法，我闺女命就是好，你再阴阳怪气，再嫉妒也没用。你打我！够了，柳英，你好歹也是长辈，怎能动手打人？过分了！哼，作为长辈，我教他不要这般牙尖嘴利，有什么问题？贱人，就凭你也想打我？林默突然出现在柳英身旁，在宋茜的手打到柳英的时候，他先一步狠狠的一巴掌甩了过去。哼，给你脸了，敢对我娘动手？娘，你让我很惊喜。娘给你惹麻烦了吗？没有，就算有也不用怕，以后你就这样，委屈了直接打回去，不用怕的。怎么，我没找你们宋家人麻烦，让你们错误以为我不敢对你们怎么样吗？还有你宋茜，你造我谣的事情我没有跟你计较，算是我懒得跟你计较。怎么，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爹，要不算了。算什么算？你给我闭嘴！徐少夫人，若不是你逼他们去茶楼把洛王的事情说出去，他们也不会惨遭杀手的追杀，最后落了个一死一伤的下场。所以你得赔偿他们2个孩子。哦，那你说说看，怎么赔偿？我也不为难你，毕竟因为你的缘故，我们2家多了洛王这个敌人，所以你就一家赔偿100两银子得了。死了是一了百了，没死的才是活受罪，天天要活在担惊受怕中。这样吧，我家你就赔偿200两。韩琦，你觉得我说的可对？韩琦刚想说话，却被忽然站起来的韩大夫人一把拉住。韩琦闭嘴！韩玉龙是自寻死路，怨不得别人。我韩家没有要赔偿的打算，你宋家有什么打算，别拉上我们。娘，你做什么？放着到手的钱你不要，你想做什么呀？韩琦，你若是还认我这个娘，就跟我进去。你若是跟着宋家胡闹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儿子。你所做的一切与韩家没关系。娘，什么叫做不认我这个儿子？你给我说清楚。这韩大夫人今时不同往日啊，学聪明了。200两，我宋家不再追究这件事。哼，胃口很好。林默点头，扭头看向徐平安他们，看懂了吗？我不太喜欢胃口好的人。他话音一落，徐平安等人立即冲向宋明宇等宋家人。你居然敢这么对我！哼，不服。平安，够了，不问前因后果就直接来找我要赔偿。宋明宇，你脸可真大。还有，你家的闺女没有告诉你她为什么要去把洛王做的事情给说出来吗？我真的有逼迫他们吗？愿赌服输，他们和我打赌，输给了我，他赌输了，按照约定他要为我做一件事，而我只是要求他把真相说出来，这过分吗？他答应洛王的时候就应该想到，不是被我揍就是被洛王杀，本来只要遭一次罪而已，戏好看吗？不错，
我以为今日夫人会亲自出手揍他们一顿出气，看来是我想多了。下次再有这种事，直接让徐平安他们动手就行了，不用特意留给我动手。好啊，一切听夫人的。夫人想听最新的消息吗？洛王一家昨晚遭遇了鬼剃头，一夜之间，洛王府的各位主子被人剃了光头。洛王妃大张旗鼓去请大师到洛王府做法事，怕洛王府搞得乌烟瘴气。洛王大怒，和洛王妃发生争执，想动手打人的时候被世子阻拦，而洛王世子出手不知轻重，竟推倒了洛王，导致洛王受伤昏迷。这么惨，所以洛王府真的撞了鬼吗？这世间本就无鬼，不过是一些人做多了亏心事，心中有鬼，遇事又找不到原因，便把一切都推到鬼的身上了。你说他们今日会有空来找我们的麻烦吗？来不了，洛王生了个好儿子，他这一推啊，让洛王的头直接撞到了桌角，见了血，人现在还昏迷不醒。如果没意外的话，现在看来明日咱们能离开这里了。那我要检查一下物资，看看缺哪些东西要及时补充好才行。接下来这一路怕是难找到地方补充。看着低着头思考物资事情的林默，许无厌眼底闪过了一抹打量，他夫人似乎对这一路很熟悉。夫人说的对。笑得一脸寒春，真丑啊！你不去搞你的药啊，凑来这里做什么？所以我就该看着你被毒死，不识好人心。他要喝的药被人动了手脚都不知道，若不是自己经过闻到药的味道不对，哼，就等着被毒死吧。你怎么确定我不知道？老实说，你是不是庸医？我媳妇那么好的药给你，为什么我的伤到现在还没好？哼，你当是神药啊，几天就能好？你是断骨啊，伤筋断骨100天，没听说过吗？就算是有黑玉断续膏，你想能走路也要40-50天，着什么急啊？当然，你现在要走也可以，只要不怕成瘸子就行。这不就证明了你的无能，不能药到病除。庸医不接受反驳。你气死我了，懒得理你。有本事你找能药到病除的大夫给你治去，我去采药去。而就在慕容离开后不久，洛王府的马车再次出现在驿站门口。神医谷的慕容姑娘在吗？慕容姑娘，你在吗？张总管，你找慕容姑娘吗？不巧了，慕容姑娘出去采药了，她不在。什么？怎么偏偏这个时候去采药？张总管，这话您说的可就有意思了。腿长在他的身上，他想什么时候去采药就什么时候去。难道他想采药还需要张总管的批准吗？不是，徐少夫人，那你可知道慕容姑娘去哪里采药了？还有，慕容姑娘可说何时回来？慕容姑娘走的时候她没有说呀，不过一般天黑之后她就会回来。如果你实在是着急，可以派人到附近的山头上去找一找。张超立即转身朝外面走去，然后吩咐守在驿站的洛王府的亲卫们赶紧去山上找人。你知道他们会来吗？所以你刚才和慕容争执，你是故意的？他就说徐无厌刚才分明就是无事找茬，原来是故意支开他的。猜的，有谁的医术比神医谷出来的变态们厉害？洛王2次重创，他们自然紧张，肯定会想请神医谷的人来看的。魏爷，人吓人会吓死人的，你不知道吗？吓到谁也吓不到你，你胆子肥得很。魏爷，你这话就不对了，我胆子可不肥。魏爷，你出来是想跟洛王府的这位张总管说明日出发的是吧？什么都瞒不过你，该出发了，再不走怕是不能按时赶到了。你说我们明日能正常出发吗？魏爷，你是不知道，我是恨不得现在马上就走，但洛王爷留客，谁敢走啊？可之前洛王爷也说了留3天，现在3天时间马上就到了，咱们离开，洛王爷应该也没话可说吧？就你伶牙俐齿。而张超这边，他带着人一直在山里找慕容姑娘，但不管他们在大山里怎么喊，始终不见有回复。张总管，魏爷，有事？老魏点头，把自己的来意给说了出来。这是张总管，你知道的，我们已经在这待了3天，再待下去不能按时赶到墨城，怕是我们这里的所有人全有事。按时间算，我们已经迟了7天，现在必须赶路了，所以麻烦张总管跟王爷说一声，我们明日一早就要继续赶路了。因为时间紧迫，我们明日早上就不去跟他道别了，请王爷不要见怪。若不行，我现在就跟你去洛王府走一趟，亲自跟洛王说一声。魏爷，不用你走这一趟，我帮你转告王爷，想必王爷能理解。那祝你们明日一路顺风啊！多谢。看什么看？老子不是花，再看也看不出花来。明日一早开始赶路，该买的该收拾的都准备好，别到时候走了1-2天就跟老子说没这没那，要找地方买东西。老子告诉你们，谁敢提，到时候老子送他一顿鞭子。众人一听，立即一哄而散。还是魏爷厉害啊，
看看，一句话立即把这些人都给吓跑了。老魏看他一眼，转身朝他们借拆住的院子走去。林默耸了耸肩，没再说话，而是带着徐宪瑜他们收拾东西。但就在此时，在马车上趴着的徐无艳突然一口血喷了出来，吐了血之后人便没了动静。徐无艳，徐无艳，你怎么样了？你快醒一醒！穆大夫快出来，出事了！徐无艳出事了！我来了，他怎么了？中毒。说完，立刻从自己怀里掏出一颗药丸，直接往徐无艳嘴里塞，然后拿出针灸包，对准她的心脉，直接扎了下去。哎，你们看他的脸色，这是不是中毒了？好吓人呐，脸都黑成这样了，还有救吗？顾继玄，你没看的都吐血了吗？你们说是谁下的毒啊？天哪！徐无艳若是真出了事儿，徐家的这些疯子肯定会发疯。他们一发疯，那咱们可就惨了。千万别连累我们呀！夫人一言不发地看着这一幕，但她的双眼却阴沉的可怕。她只看了一会儿，便转身朝驿站外走去。有人见她走出去，直接开口问她要出去干嘛，是不是因为心虚想逃走？哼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帮你当哑巴。你韩家原本就与徐家有仇，徐无艳中毒你就出去，不是想逃跑是什么呀？哼，所以说你适合当哑巴。魏爷说了，明日出发。我就想问，我要出去准备路上要吃要用的东西，怎么了？不行吗？他中毒关我什么事？他中毒，我们就不用吃不用喝了吗？更何况现在哪天不死人？昨日死的是别人，今日死的是他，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还有，说不定明日死的人就是你。我跟你们说，肯定是他干的，毒肯定是他下的，最毒妇人心，是他肯定没错。可惜不管他说什么都没人理会他。少夫人，你要有心理准备，这毒很霸道，我现在只能护住他的心脉，解不了毒。你尽快派人去把慕容姑娘找回来，或许还能救她一命。林默点头，转身让徐平贵他们上山去找人。嫂子，我大哥交给你照顾，我们去帮忙找人。我们也去。齐嬷嬷和柳英他们也都站了出来，注意安全。怎么回事？中毒。老魏双眼怀疑地看向林默，徐无艳这么简单就被毒倒了，他怎么就不信呢？洛王府，张超赶回到洛王府的时候，洛王府正乱作一团。王爷还没醒吗？张总管啊，你请到神医谷的慕容姑娘没有啊？没有，她刚好上山采药去了。我已派人去找，但目前没有任何消息传来。哎呀，这王爷的情况拖不得呀！如果晚上还不醒，我立即去把保安城有名的大夫都请来。自己不是有意要推他的，自己当时就想护着他娘，却不想推他的时候力气过大了，害得他头撞到了桌子角。世子，没用的，保安城内大夫的医术根本比不上傅医，请他们来不过是折腾王爷而已。背后搞事的人没找到，王爷昏迷不醒的消息不能传出去，一旦传出去，怕是保安城会大乱。都怪我！世子，现在不是自责的时候，要尽快找到神医谷的慕容姑娘为王爷治疗才是啊！我立即带人去找，我就不信找不到人。说完，整个人如同旋风一般冲了出去。让世子带人去吧，不然等王爷醒来，他不知该怎么面对王爷。府尹没有再说话，专心照看洛王。没过多久，魏志峰带着一股寒气的走了进来。王爷怎么样了？还没醒。你不是去调查粮仓吗？找到什么线索没有？粮仓有猫腻，纵火的背后是为了掩藏粮仓里没有粮食的目的。这怎么可能？这些粮食是经你我双手送进粮仓的，怎么会没有？你真的确定没问题？对，但粮仓的确没粮。火灾现场里面根本没有粮食被烧后残留下来的渣，满满一仓库的粮食，就算全部被烧毁，也应该残留有不少被焚烧过后的残渣才是。现场只有碎瓦片、砖头以及烧成木炭的房梁。他怀疑在失火之前，粮食就已经被人偷了。他把自己的怀疑说出来，一旁的张超再次瞪大了双眼。魏志峰，你说我们是得罪了什么人呢？京城那位没有任何动静，我们所知道的对手里没有人有这般手段，若有也不用等到今日。那你说他们想做什么呢？我现在都忍不住怀疑，我们这是不是惹怒了鬼神了？子不言鬼神，这必定是人为，世上本无鬼，做这些的人或许……说到这儿，魏志峰突然脸色大变，他二话不说，立即转身朝大门外冲去。张超瞪大双眼，魏志峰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新的发现呢？不好了，张总管出事了！事不急的话，
等晚点我回来再说。郑总管，打起来了，后院打起来了，打得不可开交。怎么又打起来了？说清楚点。是王妃和韩侧妃两人打起来了，还有人受伤了。小龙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所谓的狗咬狗，让他们自己互相啃咬，多好，何必脏了自己的手？你就是傻，自己冲上去，脏了自己的手不说，还害了自己。该死的贱人！原来我的孩子是你害死的，我就说怎么会没半点痕迹？原来是你这贱人动的手！你害死了我的孩子，今日我要为我孩子报仇！你疯了吗？谁害死你孩子了？没证据的事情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还有，这都过了多少年了，还带人打上门来？怎么，你真当我没脾气，好欺负是不是？没人证，你问问你那好大嫂，你们刚才说的话我都听到了。好你个韩梅，竟敢害我孩子！不弄死你，我不配为我孩子的娘！洛王妃恨得要死，那是她最宠爱、最聪明的儿子，竟被这歹毒心肠的女人给害死了。我只说当年在二公子落水的地方，我看到过韩侧妃贴身丫鬟从池塘边匆匆走出来。你这个蠢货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你是不是想害死我？韩梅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我儿子出事时，你丫鬟为什么会从那里经过？而且我儿子被淹死没几天，你的丫鬟就暴毙了。你说这事是不是太巧了？他就是那么巧，他命薄，死了不行啊。总之，你儿子出事与我没关。还有你还不赶紧给我向王妃澄清？你刚才是胡说八道的。澄清什么？我说的是事实。如果没我什么事儿了，我就先告辞了，再见。回来。韩梅，你这个毒妇，我要你给我儿子陪葬！你这个癫婆，你儿子都死了多少年，你还在这算旧账，有什么用？我告诉你，你快放开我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，听到没有？王妃，韩侧妃，你们这次又是在为什么吵？现在王府够多事够乱的了，你们还在这吵闹个不停，等王爷醒来，肯定又要被你们气晕过去。麻烦你们先消停几天可以吗？等把这些事都处理完之后，你们再继续吵，可以吗？郑超，你帮着他是不是？你知不知道二少爷是被这个贱人给害死的？我要杀了他，为我儿子报仇！胡说八道！谁害死你儿子了？我没有。当年王爷查过了，二少爷是不小心失足掉入水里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就是你，不是我。来人，把王妃和韩侧妃分别关到他们的院子里，不准他们出来一步。等王爷醒之后再放他们出来。郑超，你敢！王妃恕罪，一切事情等王爷醒来之后，王爷要处罚我，我认罚。但现在你们所有人都给我安静一点，不准再惹事。怎么了？完了，你说是王爷醒来，知道他谋划了几十年的东西彻底没了，会不会发疯？魏志峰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你能说清楚点吗？不就是粮食没了而已吗？再筹备就是了，不过就是1-2年的时间而已，咱们等得起。而且王爷正值壮年，你可不能说这种丧气的话，让王爷听到该不高兴了。说只是没了粮食而已，的确还等得起，但不是呢，咱们打造出来的兵器以及王爷这些年赚来的钱全没了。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没有什么不可能。还记得我之前跟你没说完的话吗？我当时想说的是，对方怕是想坏了王爷的大事。我忽然想到了我们私造的兵器和王爷藏起来的钱，对方不想让王爷成事，肯定要让王爷一无所有，所以我立即赶了过来查看。这一看才发现，藏在这里的东西也全没了。现在王爷什么都没有了，如何成就大事？魏之峰，不行，这事得瞒着王爷。王爷现在的身体经不起打击，我怕现在告知他这个事情，他会承受不住这个打击，加重病情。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进去时很仔细地检查过，我很确定没人进来。我用来示警的头发还在，其他东西也没人移位，但藏在里面的东西就是不翼而飞。张超，你说这世界是不是真的有鬼？驿站这边，慕容姑娘呢？人还没回来吗？没有。穆大夫，他脸上的黑气又黑了几分，你快想想办法。哎呀，我能想的办法已经想了，我没办法解这毒，这毒太霸道了，必须尽快解毒才行。拖太久，就算是解了毒，怕也会有后遗症。嫂子，穆大夫，慕容姑娘，先别急，缓口气再说。嫂子，慕容姑娘，她让人传信回来，说她先去下一个地方找药，然后她在前面等我们。
怎么办？嫂子，怎么办？我哥要紧吗？我哥现在怎么样了？若不是在山上碰到了一个樵夫，他们都不知道慕容姑娘已经独自一人朝墨城的方向去了。慕容姑娘走了，我哥怎么办呀？嫂子，穆大夫，你们得救救我哥！少夫人，找不到人怎么办？这毒很霸道，徐少爷撑不了多久，怎么办？现在可怎么办呢？小鱼，你们去收拾东西，我去找魏爷。魏爷，慕容姑娘让人传了话回来，她去前面采药了，她在前面等着我们。你也知道许无厌中毒了，穆大夫对这种毒束手无措，所以我想我们现在就带着许无厌先一步出发去找慕容救命，然后明晚再和你们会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不行，徐家的，你徐家行特权够多了，现在若是再搞特殊，这队伍我们还怎么管？魏哥，你说呢？我不同意对方先行一步。何言，若不是情况特殊，我也不会提这个要求。再拖下去，许无厌就没命了。死了，那就是他的命，怨不得别人。哼，这队伍几乎每天都有人死，说个个都像你这样，这队伍根本不用管了。何大东，喊你一声何爷是给你面子，我不给你面子的时候，我会直接杀了你。我告诉你，许无厌若出事了，我第一个要杀的就是你。杀我？给你脸了，竟敢威胁我！说罢，他直接抽出缠绕在腰间的鞭子，就要朝着林默打去。但下一秒，他的鞭子被人抓住了。何大东，魏哥还没说话呢，你有什么资格在这大呼小叫？闭嘴！小六子，你找死！够了，老子没死，怎么现在就想取而代之？想等我死了先？林默，他是借差，穆大夫没办法解毒吗？慕容姑娘真的赶往下个地方去了？怎么这么巧？他是让山上的一个樵夫帮忙传话的，我也是刚收到消息。魏爷，许无厌拖不了多久，他的情况很危险，我必须要带着他走，要尽快找到慕容给他救命。魏爷，我知道这事为难你，但求你通融一下。你放心，不管找不找得到慕容，我们明晚赶过去会和你们会合的。魏哥，你就通融一下嘛。徐少夫人他们不是坏人，他们也是想救人而已，你就帮帮他们吧。你们要先走没问题，但小六子得跟着你们。小六子，你没意见吧？啊，我没问题。谢谢魏爷，我现在就回去准备，马上出发。小六子，小心点。见小六子点头之后，老魏挥手让他去收拾行李。老魏看了他背影一眼，看向了徐家人的方向，眉头紧皱。他总觉得事情有些不对劲儿，他总觉得这一切似乎是徐家人安排好的。老魏，你真让他们先走去找慕容小姐？不然呢？看着徐无厌死，徐无厌若真的死了，你觉得就徐家这些人的性子会不会闹个天翻地覆？徐家人真闹起来，我们这里的人根本就不是他们的对手，他们若真豁出去，咱们得全死。何大东想反驳，但也不得不承认老魏说的对，徐家那些疯子真发起疯来，他们这上百号人一样也扛不住，就算扛住了，也怕是死伤无数。得，白折腾。老魏看了一眼，闭上了双眼。跟徐家人斗绝对不是一件明智的事儿，而且他现在也很肯定，徐无厌中毒，慕容的离开肯定是徐家人设计好的。敢用自己身体去做赌注，有几个人豁得出去呢？林默返回来时，东西已经收得差不多了，他们刚出驿站大门就被人拦了下来。世子，这是何意？我还想问你们这是何意？徐无厌中毒，要找人解毒，所以我们要先行一步，赶往下一个地方。先行一步？哼，被流放的犯人有先行一步之说吗？谁是这里的头？出来！所以世子的意思是让徐无厌等死是吗？流放路上生死有命，他死了那是他命贱，怪不得人。哼，很好，这话我记住了，我们回去。世子爷，这是何意？他们先行不合规矩，我是在帮你，免得你犯错，你该谢我。世子，你管得太宽了，先不说这事不该你管，就说他们合不合规矩，情况特殊且有借差陪同，就不算违反规定。徐无厌身中剧毒，属情况特殊，而我派了借差小六子同行，就不算违规。魏爷，这事你不用管，徐无厌若是熬不过今晚，明日我就带人杀上洛王府，直接取他的命，为徐无厌陪葬。杀上我洛王府取我的性命，就你们这几个小虾米，你们也配？我怕是你连我洛王府的大门都进不去。下一秒他笑不出来了，因为林默那女人竟一脚把大门旁边的石狮子给踹倒。我若说我是不小心的，
有人信吗？最近我这力气有一些失控啊。说完，在众人的注视之下，伸手把他踹翻的石狮扶正了，随后拍了拍手，看向了李战力。世子，你说大声一点，你刚才说了什么？我没有听清楚。交出慕容，我不管你们的事。我也正在找他。再说了，慕容姑娘又不是犯人，为什么要交？她想去哪那是她的自由。你想要找她，巧了，那一起走吧。找到了，她给徐无厌解了毒，你要请她走，那是你的事儿。徐无厌中了毒？世子，你要装到什么时候？保安城是你洛王府的地盘，这保安城有任何的风吹草动，能瞒得过你吗？你知道慕容去了哪里？对，天没黑的时候，慕容让人传了消息回来，他继续往墨城的方向去了。他要找一味药，所以世子要找他，就请跟我们同行。而就在此时，远处奔来一匹马。世子，来者很快就冲到了李占力的旁边，随后在他耳边说了几句话。你给我记住了，你最好别落到我手中，不然我会让你没好果子吃。走。说完，骑马朝保安城的方向跑去。哼，他走了也好，这个女人就是一母老虎，还力大无比。若是真娶了她，她一个不满意就直接把自己给捏死了。谁要跟这种母老虎生活？反正他不要。看着李占力带人离开的身影，林默有些遗憾。看来洛王醒了，李占力不走，他真不介意徐无厌来个假死。然后他砸上门去闹上一闹。赶紧走，有多快走多快，别给老子惹麻烦，小心点。魏哥，我知道，你放心。你在帮徐家人，看够了吗？出来！韩大夫人从黑暗中走出来，她只看了何大东一眼，便低着头朝屋内走去。但刚一走，她的手就被人抓住了。你放尊重点！装什么贞洁妇女？想报仇吗？别把我当枪使，我不是傻子。何大东，你离我远点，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惹怒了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你别忘了，你还有个儿子，你可不是什么都没有。哼，我怎么也算你半个女婿，我都想替小龙报仇，你这个亲娘居然不想，对得起他吗？哼，女婿，你太会往自己脸上贴金了，你不过就是个瘪三。我儿子他若是想死，那就让他作死去，我不在乎，别惹我。何大东，我敢鱼死网破，但你不敢。韩大夫人鄙视地扫他一眼，直接转身离开。韩大夫人的心里却没有他脸上那般的平静。韩启，他也怕韩启被这个人怂恿去找徐家人的麻烦，他就只剩下这一个儿子了，绝对不能再出事。怎么办啊？偏偏韩启根本就不听自己的话。王爷，你好不容易醒来，府医说了，让你现在什么都不要想，好好休息。我睡不着，那孽子呢？王爷，世子亲自去找神医谷的慕容姑娘了，人还没回来。废物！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王爷，你重伤刚醒，这些事要不明天再听，不急在一时。说。张超犹豫了一下，说吧，王爷迟早会知道的。说。张超低着头，把府中发生的鸡毛蒜皮的事说了出来。李正宇听到自己早逝的二儿子竟是韩侧妃所害，有那么一瞬间的愤怒。韩梅这个毒妇该死，但这个账可以迟一点算。继续说。王爷，我们锻造的兵器和藏在那边的财宝也都全不翼而飞。你说真的？和王府里失踪的财物一样，没留下任何的痕迹，东西就凭空不见了。王爷，王爷，保重身体。完了，我筹谋了半辈子的事情就这样没了。王爷，只要你在，还一切皆有可能。是啊，王爷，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保重身体。为了准备这一天，我准备了10几年，我现在哪里还有10几年时间来准备？天要亡我呀！爹，你终于醒了，太好了！爹，我不是故意要推你的，对不起。出去！爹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神医谷的慕容和徐无厌他们在一起，便立即去找人了。谁知道那慕容上山采药了，我找了许久都没找到。我从山上下来，碰到想提前离开的徐家人，才知道那慕容为了采药往墨城方向走了。爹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真的。你说徐家人离开了？徐无厌中毒，危在旦夕，他们束手无策。我回来时，他们正赶路去找那慕容救命。你给我闭嘴！
轻重缓急都不分。徐无厌中毒的事情，可有消息传回来？王爷，当时我把人都叫去找人了，所以他是怎么中毒的，我们的人不是很清楚。但之前韩侧妃和洛王妃打架的时候说了，是他逼韩大夫人下的毒。为这，今日韩大夫人还上门跟他要了一笔钱。而也就是这个时候，韩大夫人说出了当年在二少爷遇害的时候，他看到韩侧妃的丫鬟从湖边方向回来的消息。不对，只怕这徐无厌中毒是真，但毒解不了是假，怕是他们想借这提前离开。徐家人怕明日走不了。张超、魏志峰，你们两个立即带人去追他们，我要你们把徐无厌夫妻2人捉回来，其他人全部给我杀了。张超和魏志峰2人互相看了眼，点头直接离开。爹，他们都走了，你还抓他们回来做什么？直接让人把他们给杀了就行。战力，你不适合做这个世子，眼光短浅，小肚鸡肠。李战力黑了脸，所以他爹这是想换了他这个世子？他忍不住问出来。见他点头，李战力不满。爹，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我是你的长子嫡子，世子之位本来就是我的。哼，谁说的？这位置我愿意让谁做谁就能做，有能力者居之。而你目光狭小，没丝毫的大局观，根本不配做这个世子。你看看你最近做的事情，有哪一件是办得出色的？见他毫不犹豫地说出想法，李战力脸扭曲的可怕。有他这样的爹吗？他把我当什么工具吗？李战力冷笑，要是他死在早上了多好啊，他还是洛王世子，不对，是洛王了。你出去吧，明日就带着你的妻儿迁出洛王府，另外找地方居住。你他话还没有说完呢，忽然脖子被人掐住。李正宇大惊，看到近在咫尺且一脸扭曲的儿子，李正宇愤怒：你放手！你想做什么？但下一秒，李战力双手更加用力地掐着他的脖子。老东西，你该死了！这一切都是我的，你休想给别人！孽子，不放手！但李战力却掐得更加用力狰扭，他现在就一个念头：掐，用力掐，掐死他，一切就都是自己的了。李正宇双眼瞪得老大，他怎么也想不到他儿子竟敢大逆不道，想杀了自己。最后他双眼一翻，手也无力地垂落，彻底没了动静。我杀了我爹，然后砰的一声跌坐在地上。不能让人发现是我杀了他。你把你爹……我也不想。若不是他想换了我这个世子，我也不会冲动掐他。我是一时冲动。娘，现在怎么办？若发现是我做的，我肯定死定了，而且世子之位也会被别人夺走。我想想，有了。王爷，别怪我，反正你都已经死了，我也是为了保护我们唯一的儿子而已。你回去睡觉，装作若无其事。一会儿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你都不要出来。你爹死了，他的死与你无关。你从你爹房间出来后，来看了一下就走了。记住了，你来我这儿是为了问你弟弟被淹死的事情，知道没有？娘，你别管，回去睡觉，这些事由娘安排。深夜，一道黑影出现在洛王府，随后直奔洛王李正宇住的院子而去。没多久，黑影再次出来，而他手中则多了一个东西。快来人啊，有刺客！王爷出事了！洛王府所有人都被惊动了，纷纷跑向洛王住的院子。等推开门，看到躺在床上的无头尸，以及把床铺染红了的鲜血时，众人发出凄厉惊恐的尖叫声。对于这些都一无所知的林默等人，此刻正疲惫狼狈地往前面赶着路。等走到一处开阔的地方，林默让他们停下来休息。嫂子，还没找到慕容姑娘，继续走，不用休息的，我们可以继续走的。对，嫂子，我们可以继续的。好了，别废话，休息。放心吧，你哥没事的。而就在此时，徐平安拿着一大袋的包子过来，一人发了2个。他现在终于明白为什么夫人让他买这么多的肉包。他是猜到了他们今晚没有时间做晚饭，所以早早的让他把包子给买了回来。林默拿了一个水囊给了徐平安，让他们几个人分了喝，要喝完。夫人，我们带有水，喝这个，我在水里面加了提神的药，
一会儿怕是会有一场恶战，大家都要保持精神。嫂子，我哥中毒，是不是他自己所为？是也不是，的确是有人给你哥下了毒，但他早就知道离开，所以就顺势而为而已，目的就是为了尽快离开驿站。如果我们现在不走，大概明日也走不了了。嫂子，我差点被吓死了，我以为我哥真的要不行了，现在终于可以松一口气。那你这一口气松得有些快了。嫂子，咱们说话不要说一半留一半，你觉得呢？哎呀，嫂子的话能吓死人。如果没有意外，怕是一会儿该有人会出来劫杀我们，所以你这口气松得太快了。嫂子，你说吧，一会儿要怎么办？能怎么办啊？直接上马车躲着就行了。唉，嫂子，有没有人说你其实很坑？我有很坑吗？我觉得我人怪好的。嫂子，你是不是对这个好有什么误解？少夫人，有消息传来，后面有人正在朝我们追来。知道了，你们几人做好准备，别一会儿打个措手不及。平安，知会小六子一声。林默把秦嬷嬷和他娘等人叫过来，让他们上了马车。秦嬷嬷别说话，上马车，你们待在马车上就行了。彭叔，他们就交给你了，说情况不对劲，赶着马车带他们离开这里。少夫人，请放心，这一切交给我。而也就在此时，他们后方方向传来踏踏的马蹄声。很快魏志峰就带人追上来，并且把他们围住。初次见面就是这种情形，徐少夫人莫怪才是。我若说要怪呢，所以没有必要在我面前来这假惺惺的一套。徐少夫人，明人不说暗话，不想他们出事，你和徐少爷跟我们走一趟，我不会为难他们。你若是不愿意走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他们若是出了什么事，你可别怪到我们头上。威胁我的人下场都很惨，知道吗？动手把他们全都给我杀了，一个不留。说完，手握成拳，直接朝着魏志峰冲去，然后一拳轰过去。能动手，废个屁的话呀！拳头的破空声让魏志峰心一惊，好霸道的拳头，他下意识地往后退。而林默一动手，徐平安等人也跟着动手。几人都有一个共同点，都把马车护在了中间。我以为你不会躲。林默嘴角勾起一抹嘲讽，再次挥拳。接住！林硕高喊的同时，把手中的铁棍朝林默扔去。魏志峰心一惊，他不能有武器，这女人一身的蛮力，若手中再有武器的话，他怕是奈何不了对方。所以魏志峰毫不犹豫地冲上去，挥出手中的剑，试图把铁棍打出去。铁棍和剑碰撞在一起，发出刺耳的声音。而魏志峰的手当下一麻，手中的剑脱手而出，铁棍因为被他这一挡，朝另外一个方向飞出去。这姐弟怎么回事？怎么会这么大的力气？见铁棍偏离了方向，林默轻笑，身体一转，手一伸，手稳稳抓住铁棍。铁棍入手，那沉甸甸的重量感让林默很是满意。当下铁棍直接朝一旁一脸惊恐的魏志峰扫去，铁棍带来的破空声让魏志峰脸色再次大变，他只能狼狈地往后躲。铁棍砸在地上，地上立即多了一道痕迹。这一幕让魏志峰的脸一紧，好霸道的力道。但不等魏志峰回过神来，林默再次一棍子朝他打去。马车上看着被自己姐姐逼得步步后退的魏志峰，林硕眼底闪过了一抹得意，自己就猜到他不会想让自己姐姐拿铁棍，所以在把铁棍甩出去的时候，他特意用尽了全力。瞧瞧，直接让他的剑脱手而出，还是他姐夫厉害，知道什么样的兵器适合他姐，一根铁棍就行了。少夫人不会武功，不会套路，若是她会，就凭她这一身力气，无敌啊！而林默这边的确就靠着这一根铁棍以及这一身的蛮力，直接挡下了这一面所有的攻击。魏志峰一脸的戾气，自己这边已经倒下了不少人，而自己这边却奈何不了对方几个，这让他忍不住暴躁起来。你信吗？我数3声，你们必倒。3、2、1。他的话一落，忽然四周传来扑通扑通重物倒地的声音。卑鄙无耻，你下药！说完，他人也跟着摇摇晃晃起来。你说我卑鄙无耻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啊？几十号人过来追杀我们这10几个人，谁更卑鄙无耻？拔剑起来的魏志峰直接用剑划破手臂，在鲜血冒出来的瞬间，原本昏昏沉沉的头因为这剧痛为之一震，人也跟着清醒。他看了林默一眼，随后转身踉踉跄跄地朝黑暗处跑去。徐平安等人想追，却被林默拦住了。别追了，少夫人，这些人要怎么处理？要不要？他们已经没力反抗了，
他们也是听令行事，没有必要造太多的杀孽，不用管他们。先离开这里吧，找个地方包扎伤口。你们都没事吧？还能撑得住吗？可以。我觉得我今天的力气像是使不完似的。好奇怪的感觉，以往若是跟这么多人打，早就累得慌了。可今天他们明明走了那么多路，还打了一架，不但没有累，甚至感觉力气更大了。现在他觉得自己能轻松地举起一头野猪。我也有这种感觉，好奇怪啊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先上马离开这吧。马是对方留下的，骑马的话他们能跑得远一点。还有他们力气能不大吗？他可是拿出了一颗大力丸，稀释在水里给他们喝了。等确定已经走远且安全之后，林默这才找了一块空地停下来包扎伤口，顺便休息。林默爬上马车，他捏开徐无厌的嘴巴，往他嘴里塞了一颗解毒丹。嫂子，解毒丹，现在中错了洛王府的人，接下来暂时就安全了，你哥没有必要再继续装中毒了。刚才真的把我给吓到了，洛王府不再派人来追杀我们就行了。谁说洛王不会派人了？洛王不敢再大张旗鼓地派人来追杀我们，但怕是会派高手过来。一旦真的派高手过来，可就没有那么容易对付了。哥，你醒了。徐无厌一口毒血直接吐了出来。哥，放心，他死不了。在他吃下毒药的时候，这口毒血就是要吐出来的。徐无厌可以啊，每次都拿自己的身体来犯险。夫人，夫人，毒血吐完没？我知道了。话音一落，他举起自己的手，直接朝徐无厌的后背拍去。徐无厌再次一口毒血吐出来。我靠，嫂子好凶残，一巴掌就把哥给打吐血了。嫂子一向看我不顺眼，若是他朝我打来，我肯定躲不开。哥，你扛住，打是亲，骂是爱，嫂子打你是跟你亲，你可千万别生嫂子的气啊！这丫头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想太多了，你哥会中毒，会导致淤血堵在心口，需要拍打吐出来。慕容姑娘吩咐的。理解错误，尴尬。理解能力不错，有空得找几本书给他看。哥，我要是说我想帮你来的，你相信吗？你说呢？姐，你没事吧？默默，来坐这儿。林默顺从的在他们中间坐下。娘，有没有被吓到？还好，一开始有些，后面就不怕了。这洛王真不是东西，咱们都走了，都选择避开他了，他还派人要带走你们，他想做什么？造反。他不想活了吗？默默，那可是要掉脑袋的事情，你可千万别犯傻呀。娘，我们没那么傻，你放心吧，我们心中有数。那铁棍你让人打的吗？很趁手，用起来不错。不是，是姐夫让人准备的。姐夫说你一棍在手，没人能近身。徐无厌，慕容，终于舍得出现了，快过来坐吧。再不出现，我怕我要替某人背锅，我可不想做背锅侠。有吗？老实说，刚才咱们被人围攻，你居然躲在暗处偷看，竟然不出手相助，过分了啊！没我，你们不也是一样把人搞定了？我这刚收到一手大瓜，想吃吗？洛王死了，被人砍了脑袋，而且脑袋还被人带走了。这是哪个好人做的好事啊？要知道他今晚被人杀，我就不跑路了，亏大了。白折腾！你说你们造孽吗？原本今晚可以好好的睡一觉，天亮后再慢慢赶路。现在好了，白逃亡一场，还有某个人白受罪一场啊！算了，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，谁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呢？我们先走也是有好处的，现在找个地方好好的洗个澡，吃顿饱饭，然后再好好睡一觉，也挺好的。洛王死了，洛王府大乱，洛王的几个儿子现在也只顾着争位，根本就不会有人管他们。等他们争权结束，想找自己麻烦的时候，他都已经不知道走到哪儿了。走，咱们继续赶路，然后找个客栈好好休息一下。众人自然没意见，再次出发。而洛王被杀的消息这会儿也传到了徐无厌这儿，说自己夫人不在，他或许会怀疑是他所为，但他今日一直都在这儿，不可能是他干的。所以到底是谁杀了洛王，还特意把他的头给带走了？他喊来徐平安，低声吩咐了几句。不过不管是不是有猫腻有蹊跷，他都让人查了一下，免得将来太被动。他
他们到了保安城，保安城大乱，他们一离开保安城，洛王就被杀。若有心之人，怕是会往他们身上泼脏水。天快亮的时候，他们终于到了云山镇，随后直奔客栈，房一开，直奔客房。流放这么久，吃不好睡不好，如果有床睡，谁不想好好的睡一觉？哎呀，你跟着我做什么？不像话！你已经成亲了，你找我女婿去，别来找我。他这是遭嫌弃了？掌柜，给我多开一间房。两位，现在就剩下一间房了，你们让给他吧，我和人挤挤就行了。多谢夫人的承让。小事，不需要客气。夫人，门没锁。你怎么知道是我？脚步声，夫人走路的声音要比小鱼他们的要重一些，但又比平安他们的轻一些，不难猜。我让人多送了一床被子上来，今晚我睡地上，你睡床上。夫人，你是在担心我会对你怎样吗？哎呀，夫人，我就算是有心也无力，手不能动，脚不能抬，你觉得我能做什么？还有，我是男人，我不要面子的吗？我岂能让你打地铺？要睡也是我睡才对。平安，让徐平安他们知道自己让徐无厌睡地上，不知道他们会是什么表情呢？怕是不会给自己好脸色的吧？少爷，何事？徐平安他们的听力怎么这么好啊？徐无厌，你给我闭嘴，不许说话。平安，没事的，你赶紧休息去吧，不要管他。是，少夫人。不就是睡同一张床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之前睡炕的时候，他不也是睡在自己右边的吗？我睡觉不乱动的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不会压到你。哦，夫人的意思是与我一起睡一张床？你不让我睡地上，而你又是伤者，不适合睡地上，那就只能都睡床上了。不过以枕头为限，你不要越界就行了。说完往床上一躺，拉过被子盖在身上。好奇怪啊，好奇怪啊，之前睡炕都不会觉得尴尬，这会儿却觉得好尴尬呀。夫人，你这是想自杀还是想谋杀亲夫？或者说你想与我共赴黄泉？啊，什么意思啊？他怎么说话没头没尾的？你把自己闷死是自杀，把我冻死是谋杀亲夫，一不小心咱们俩都死了，不就共赴黄泉了吗？徐无厌，你吃错药了吧你？这里就一床被子，你全盖了，我盖什么？这种天气不盖被子睡，你确定我不会冻死？所以你确定你真的不是想谋杀亲夫吗？这林默好尴尬呀，连忙弄了一下被子，分了一半给他。睡吧。说完连忙侧了个身，背对着徐无厌，然后闭上双眼，一副我要睡了别打扰我的模样。夫人，睡觉。我为你准备的打狗棍喜欢吗？打狗棍还不错。前日我在保安城经过打铁铺时，刚好看到铁匠正在捶打一根铁条，我就想到了你。你力大，若有一根铁棍做武器的话，进可攻退可守，一般人都进不了你的身的。徐无厌说了许久，等听到他细微的打鼾声时，忍不住露出一抹微笑。他讲话有那么无趣吗？竟然都听睡着了，是心大还是因为相信自己？徐无厌双眼发直地看着趴在自己身上呼呼大睡的林默。他怎么这么可爱啊？夫人，你别想逃，你是我的妻子，永远都是。少爷，少夫人，时间差不多了，该起来了。我去，怎么靠得这么近啊？还有我的手，他的腰好窄好结实啊！在想什么啊？怎么就想啊？还可以再睡一会儿。不睡了。夫人。我越界的事情很抱歉，我保证以后肯定不会再发生了，真的，我可以发誓。我不介意，我还巴不得夫人天天越界，抱着我睡。谁要抱你睡？我才不要呢。夫人这么说，我又伤心了。所以夫人，你抱了我，毁了我的清白，还不想负责任？你准备耍流氓吗？徐无厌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知道，朝某个占了我便宜又不想负责任的女人负责。男儿家的清白很重要，又搂又抱的，我清白可没了。他不负责谁负责呀？我之前和你说过，徐无厌，我不想耽误你，你可以找更合适你的，同时与你灵魂相契合的姑娘。我找到了，李默，别拒绝我，我这辈子就认定你是我唯一的妻子，这谁都不能改变。我就觉得我与你的灵魂相契合，你再适合不过。李默，我对天发誓，
我徐无厌此生只娶你林墨一个妻子，永不纳妾。若违背誓言，我愿五雷轰顶。徐无厌，你疯了吗你？这种毒誓也能乱发的吗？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万一你的话被神明听到了，而你又没有做到，你就不惧吗？因为我知道我能做到，所以我不惧。林墨，我是认真的，没有跟你开任何玩笑，相信我。要不你先放开我的手，你抓着我的手都不好说话的。不放，夫人，我抓住了你的手，我就不会放开。我要握着你的手到白头。反正夫人你没答应我，我就不会放手。你真想好了吗？我不漂亮，脾气也不好，还有在你之前我嫁过人的。你要真的和我在一起，等到墨尘稳定下来之后，你肯定会被人给笑话的。这些你都想过吗？而且万一将来你遇到，我不想你将来后悔。夫人你怎么这么多万一啊？人生没那么多万一的。那些敢嘲笑我的人，一拳送过去就行了。一拳不能让他们闭嘴，2拳也可以。还有，我没告诉你，我就喜欢你脾气不好的样子吗？夫人你千万别妄自菲薄，在我的眼里，你一人胜过世间所有女子，唯你入了我的眼，我的心。见他发呆，徐无厌一个用力把他拉入自己怀里，下一秒圈上他的腰。徐无厌，你先放开我。我不放手，这辈子我都不会放手。你认真的吗？如果这辈子真的要和一个男人绑在一块儿，他愿意这个人是徐无厌。我认真的，再认真不过。你耍流氓你！流氓吗？你又不是别人，你是我夫人，我亲你光明正大，我不管，你不答应我，我就一直亲，亲到你答应我为止。说着又要亲他，林墨一惊，下意识地往后躲。好，我答应你。真的？那我接下来要说什么？徐无厌，你被高兴得太早，我可得跟你约法3章，你同不同意？别说3章，300章我都同意。你说。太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真正有媳妇了。第一，永不纳妾；第二，相信我，不能怀疑我；第三，你若纳妾，请给我一纸放弃书，从此一别两宽，相遇不相识，老死不相往来。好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夫人，你做事就这么喜欢给人留余地吗？我看你对敌人时可没有这般优柔寡断的，该出手时你可没含糊过，你应该霸道点，我可是你的人。你我又不是敌人，我这不就是怕你后悔吗？那夫人你更应该霸道一点，让我没有后悔的机会。来，夫人，你跟我说，徐无厌你是我的，你就算是死也是我的，你敢背叛我，我杀了你。你正经一点，放开我，没什么时间了。你放开我，我还要去洗漱呢。不，夫人还没跟我说呢，夫人说了我再放手。你确定不起来，不放手？夫人不愿意说，那就换一个。夫人要不要亲一下，我就起来。林墨原本撑在他身体两侧的双手往他后背一伸，在揽住他腰的时候，一个用力把他给抱坐了起来。扭过头来刚想说话，不想揽着自己腰的手一个用力，他身体不受控制地朝他身上贴去。林墨一抬头，下一秒他的红唇就被徐无厌咬住。他亲我。林墨羞红了脸，想伸手推他，但不知何时双手却抱紧了他的窄腰，人也沉浸在其中。果然有媳妇儿抱就是好。我刚才怎么会感觉陶醉呢？都怪徐无厌这个臭男人不要脸。嫂子，你怎么脸这么红？你是身体不舒服吗？要不要我去找下慕容姑娘过来？我没有生病，也没有发热，就是感觉有点热得慌。我来拿衣服。热？这种天气热？英姨，你有没有觉得我嫂子有些奇怪？没，默默很正常，等你成亲后你就懂了。女儿女婿感情好，他开心啊。等林墨洗了澡用了饭之后，众人再次出发。不过这一次他们多雇了一辆马车，让马车送他们到老魏会合的驿站。我打听过了，从这里到魏哥说的驿站要走2个时辰，魏哥他们走的是另外一条路，没碰到不出奇。小六子，这次辛苦你陪我们跑一趟了。嘿，辛苦啥呀？除了昨晚刺激了点之外，跟着你们走，吃香的喝辣的还住好的，这日子可潇洒得很呢。那见到魏爷徐少夫人请放心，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我懂，你们也是为了自保而已，我懂，魏哥也懂，魏哥不会多问的。林墨松了口气，毕竟昨晚的事他们欺骗在先，若老魏要追究的话，他们也麻烦。小六子，你和魏爷都是好人，谢谢你们。小六子咧嘴一笑，刚想说话，不想徐无厌喊林墨。徐少夫人，你去吧，徐少爷喊你了。
有事吗？看着林默低头不敢看自己的样子，许无厌嘴角翘了起来。他夫人这是在害羞呢？这马车车厢有什么好看的？能让他一直盯着看？看我不好吗？我长得挺好看的，不是吗？夫人，马车都快被你蹬出洞来了，你要看的话，我不介意你一直看着我呀。谁要一直盯着他呀？正想开口，却不想许无厌就递了一个盒子到他面前。你给我这个做什么？里面都装了什么？聘礼。夫人嫁我的时候太匆忙了，本该3书6聘的，但却一样都没有，也是亏待了夫人，是我徐家连累了夫人。3书6聘，我注定是要欠夫人的了，没办法补，但聘礼却是能补的。这一份聘礼啊，是我给夫人准备的，另外给到岳母那边的聘礼，等到末城的时候，我会再让人送上门给岳母大人。许无厌，你我是皇上赐婚，是结得匆忙了一点，但我并没有觉得委屈。我借这婚事摆脱了沈家，还敲了他们家一笔，所以你不用。敲了沈家，那是夫人的本事，而我给的。一打开，上面静静地躺着一枚古朴的令牌，而令牌的中间刻着一个字，像徐又不像徐。这字是徐字，是最古早的徐字，现在应该没什么人认识。最古老的字吗？你给我这个令牌做什么？这个令牌不简单吧？这个令牌不简单吧？之前想追杀我的人，应该都是想得到它。这令牌可以号令徐家的一支铁骑，这支铁骑的存在很少人知道，他们的存在就是为了保护我徐家人。看到林默要把令牌塞还给自己，许无厌伸手抓住他的手。夫人，我知道你对我还有怀疑，但我愿用徐家的一切做聘礼迎娶你，这代表着我最大的诚意。令牌可以号令徐家隐藏起来的铁骑，也可以号令徐家隐藏起来的势力。另外盒子里是徐家所有铺子的地契，还有一些庄子的地契，最下面的册子则是记载了徐家一些重要且隐秘的事情。夫人，我用我全部的身家性命，可否换取你的信任？说起来，这些财产还都是托他的福提前转移了出来，不然怕是全便宜了皇帝。你疯了吗？你怎么能把这些东西都给我呢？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我相信夫人。夫人，我愿意以徐家为聘，只想与夫人共白头。你这太贵重了，你若真要给我聘礼，就给我一些银子和几间铺子就行了，没必要。夫人，你值得，你我夫妻一体，这些东西本来也要交到你手里。哎呀，夫人，我一切都给了你，1文钱都不剩，你以后可得要养我呀。林默前一秒挺感动的，下一秒直接破防了。那东西就先放在我这儿，你需要了就来跟我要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饿不到你。你给我这些，我感觉压力很大，若是弄不见了怎么办呢？这个要不还是交由你来保管吧，我怕我自己会弄不见。许无厌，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你的诚意，真的，他一直都很相信他，只不过一开始误会慕容是他的正缘，而他自己又是和离的身份，觉得自己配不上他。他若不弃，自己便不离，更何况上辈子他曾经温暖过自己。许无厌，这辈子你若不弃，我便生死相随。夫人，执一人手，偕老不相弃，我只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分离。夫人，我这一生必不负你，给了你便是你的了，你保管就行了。我相信夫人，就算是不见了也无所谓，夫人不用在意。林默没再推辞，收了起来，他到时候直接扔到空间就行了，扔到空间里谁都偷不走。洛王死了，我知道，但你肯定猜不到是谁杀的他。不是杀手吗？慕容说是有杀手摸进了洛王府，在洛王熟睡的时候直接砍下他的头。是被杀手砍了头没错，但他在被人砍下头颅的时候，人就已经被掐死，而掐死他的人正是他的好儿子李战力。不是吧？洛王竟死在他儿子的手中，他这是得多憋屈啊，怕是死不瞑目吧。李战力果然是个好大儿，弑父夺位，够狠。这李战力也是个狠的，但这洛王妃也不是个善茬，好歹也是同床共枕20多年，他也忍心让洛王落个尸首不全的下场。洛王死了，如果李战力这个疯子子承父业，成了新洛王，他会不会派人来对付我们啊？他没这个时间，我让人做了手脚，他现在顾着和他的兄弟斗，没精力管我们这边。这种消息你都能得得到，洛王府有你的人。夫人说的没错，我爹当年就知道洛王这个人睚眦必报，所以早早就插了人在他身边。他站住，别跑！何少东家，你跑不了。他都按他的意思出来找人了，为什么还不放过自己，一定要自己的命呢？他不想死，一点也不想死。救命啊！去帮他一下。徐平安等人点头，立即迎上去。认识，谈不上，一面之缘，看着不像是坏人，帮一把吧。少夫人，人已经被赶跑了，人也带回来了。辛苦你了。又见面了。
在下何敏豪，谢夫人搭救之恩。你上来这里坐吧，我让人帮你包扎伤口，等伤口包好之后再做打算，怎么样？姓何？何西城，何家，贩马起家的何家。河西何家现任家主何锦，膝下儿女成群，他原配只生了一子何敏豪。戚夫人在妻子5岁时撒手人寰，之后何锦娶妻赵氏，另外生了3个嫡子，2个嫡女。你是何锦原配之子，我说的可对？你是谁？徐无厌。徐无厌？安平王世子？刚才追杀你的人是你继母派来的？不确定，还没谢过世子夫人2人的大恩，谢谢，我何敏豪欠2位一个大恩。举手之劳而已，不过追杀你的人怕是不会死心。你出门都不带人吗？出来的匆忙，我忘了。据闻你爹何锦病重，我不解你为什么会在这里出现，你应该在家里4级才是啊。怎么，你不担心何家家主之位旁落吗？是，我本该是在家里候级，但听说神医谷的大夫能治好我爹，我继母便让我到神医谷去求医，想求神医谷的大夫出诊给我爹治病，可惜神医谷的大夫拒绝了。是个好大儿，你回到何家之后，估计何家的一切与你没关系了。世子说的没错，但那也是没办法，他是我爹，我总不能不管。你是嫡子，这一切本该你继承，你甘心吗？而且有人追杀你，追杀你的人是谁，我相信你自己心里清楚。现在怕是你回到河西城，你也逃不了一死了。世子，有人说过你说话真难听吗？想听委婉的，我也可以来一点。还是算了。所以忠言逆耳啊。其实我不在乎这些，他们要拿走便是。是我担心我爹，我想请神医谷的大夫治我爹，但没请到，也不知道我爹怎么样了。你想找神医谷的大夫救你爹？是，我这里刚好有神医谷的大夫随行。世子，莫要选我开心。神医谷的大夫可不好请，他们是连神医谷都不想离开，又怎么可能与你们随行？为什么不可能？你应该想的是要怎么样说服他随行而已。他会因为安平王府与我们同行，但不见得就会因为你何家而跟你去救人。世子，真的有神医谷的大夫与你们随行？我不会拿这种事跟你开玩笑。再说了，也没有开玩笑的必要。当然了，你想请动他，自然是请不动，但我们开口，他就不会拒绝。世子，你说吧，你要什么？只要能请得动神医谷的大夫随我走一趟，替我爹治病，不管能不能治好，你们提的要求我都同意。此话当真？要求也不多，他跟你走一趟，我要100匹马。怎么，以为我故意敲诈你？说何家是我做主，只要能救我爹，别说100匹，就是200匹我也能给。但何家不是我做主，我没办法答应你，我的权限就10匹而已。这有何难？那你就把何家给抢过来不就行了吗？世子，你是语不惊人死不休啊！何家在自己继母的掌控下，哪有那么好夺的？之前他爹没生病的时候，他都奈何不了他继母。如今他爹生了这么久的病，整个何家早就落在他继母手中了。怎么，不敢吗？不是我不敢，而是短时间内我不可能扳倒他，也不可能一下子给到你100匹马。我也没要你现在就给我100匹马，你可以先给我弄20匹，剩下的等你当上了何家的家主之后再给我，这也当作是我帮你的报酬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何家可以内斗，但绝对不会出卖何家的根本。你若是想通过这个让我出卖或者动摇何家的根本，不可能。我对你何家根本没兴趣，我要去的墨城也不适合养马，所以我要你家的养马术有什么用？合作，我要的是跟你何家合作。我要买马的时候，我希望你何家优先卖给我，这个不过分吧？不过分。如果你同意，这个合作就算达成，怎么样？好，夫人，接下来看你的了。我夫人就是给力啊，真好。世子，神医谷的大夫在哪辆马车上？还有，为什么不是你去劝说，你夫人去劝说，有用吗？对，要说服慕容跟你走，非我夫人出马不可。我去，不用开口，他直接给一个不可能。何敏豪恍然，忽然他有些同情地看了一眼徐无厌。我若是你，现在就闭眼休息一下，因为一会儿慕容答应之后，你们就要立刻出发赶路，到时候你想休息都难了。谢世子提醒。林默上了马车之后，直接把自己过来的目的和慕容也说了出来。不去，这里不讨好的事情，我才不要做。可是我有好处啊，徐无厌跟他要了100匹马做报酬。他要了你就让他去啊，找我做什么？又不是我要的报酬。我也需要这些。慕容，能麻烦你帮我跑一趟吗？不能，我最近很累，
林默，你就不能不管他的事情？我跟你说，你独自一人多好，没男人拖累，你就是最潇洒的花，想干啥就干啥，无拘无束。到时候咱们结伴浪迹天涯也可以。慕容姐姐，俗话说得好，宁毁一座庙，不拆一桩婚。你怎么不盼着我哥和我嫂子好？就是啊，慕容姐姐，我只有一个嫂子，其他人我可不认。你也别费尽心思拆散我哥和我嫂子他们了，没用的。你把我坑了，你来解释。放心吧，慕容没打你们大哥的主意，所以不用对他有那么大的意见。没错，我得多眼瞎才会看上你哥。慕容，别说话，3个字，我拒绝。当真？珍珠都没这么真。林默一脸遗憾地从怀里掏出一个瓷瓶。哎呀，我这里有一颗百宝丹，也不知道其疗效是不是如传说中的一般有奇效，主治外伤，对刀枪伤及跌打有奇效，应该拿给徐无厌用的。刚好他后背的伤还没有完全好。百宝丹，林默，要不你这百宝丹给我瞧瞧？徐无厌后背的伤都愈合了，没必要浪费这么好的药，真的。暴殄真物的事情咱们别做。不浪费，我乐意就行。他是知道怎么拿捏自己的，不就是想让自己去给人治病吗？我去还不成？为了药我也是拼了，迟早有一天我会为了药把自己坑惨的。接着，好啦，你也别板着脸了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吃亏的。等你回来之后，我送你一些珍稀药材，像百年雪莲这种罕见的药材，怎么样？你可别净说些好听的来忽悠我。我忽悠谁也不会忽悠你啊！再说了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慕容同意了。徐无厌，你要脸吗？不要，谁叫我命好，有这么个好媳妇。你果然不要脸，就知道躲在女人身后吃软饭。你们俩够了，幼不幼稚啊？知道徐无厌已经安排好之后，林默也不废话，把慕容的行李拿下来往何敏豪怀里一塞，让他们在原地等人，然后他直接上了马车，抛下他们2个直接扬长而去。他装的，他就是见不得他夫人为变态慕容喜笑颜开的样子，别怪他一石二鸟，赚了马又把碍眼的人打发得远远的。你把人家慕容给卖了还不给好脸色，有你这样的吗？看他不顺眼，谁让他围绕着夫人你转？还有，夫人你说服他走这一趟肯定也付出了代价，所以干嘛要看他顺眼呢？不顺眼，一辈子都不顺眼。你胡说什么？他哪里围着我转了？慕容这人挺好的。何家是河西城的大家族，若何敏豪能做何家的家主，对我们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特别是若夫人想经商的话，就绕不过何家。林默诧异，他记得自己没跟他说过想经商，他怎么知道？夫人想做什么不难猜，你每次去采购各种物资的时候，都会问各种东西的价格，以及这东西在当地的买卖情况。我如果猜不到你有意经商的话，可不配做你的丈夫。这个你倒是观察得挺仔细的。你说的没错，到了墨城之后，我是打算做生意。墨城地贫瘠，产出低，而且1年有半年的时间不适合种植。若是只靠着地里的产出，想养活自己都够呛。唯有做生意才能养活自己。夫人，你果然是个宝藏啊！我能娶到夫人，肯定是祖上积福了。我上辈子做了天大的好事，才会有此福报。说不定真的是呢。他有没有做天大的好事，他不知道。但他在自己最落魄的时候，曾给过自己一个馒头，还有一句话：靠谁不如靠自己。当时他只顾着啃馒头填肚子，根本没有深想过他话中的意思，直到生命走到尽头的时候，才看透悟了他的话。夫人，怎么了？我背后的伤口疼了。什么？那为什么不早点说？快过来，我给你看看。你碰到伤口了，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不想夫人担心。许无厌笑眯眯地看着他的侧颜，他夫人关心他的时候可真好看，看不够，永远都看不够。怎么办呢？盯着我干什么？自然是因为夫人好看啊。许无厌的回答让林默的脸变得更红了，下意识地看了一眼前面赶车的徐大鹏，见他没有注意到他们，这才松了口气，却不知道徐大鹏这会儿嘴都裂开了。少爷好样的，追媳妇儿就是要不要脸。少爷再加把劲儿，他们很快就能抱小少爷了。他挺广众之下的，少说这些孟浪之语。那私底下就可以说了吗？夫人，我要是想抱抱你亲亲你怎么办？闭嘴，从现在开始你不许说话。而被抛下的慕容，他好像做亏本生意了，没自己盯着，林默这败家女人不知道又会浪费多少的好药，就怕他小伤也拿个回春丹来治啊。他的好药怎么那么多啊？偏偏他不把好药当宝贝，随意拿出来用。败家娘们，
再丰厚的家底也不够他这样霍霍呀！我怎么这么命苦啊？慕容姑娘，麻烦你跑一趟了。只要你跟我走一趟，你要什么我都会给你，绝不会让你空跑一趟。我要的报酬你给不了，徐少夫人已经替你给了报酬，你记得欠她一个人情就行了。慕容姑娘，我记住了。慕容姑娘，何少爷，请上马车。我家少爷吩咐我们护送两位到河西城。有劳两位了。驿站，老魏站在门口，看着前方黝黑的山路，眼底闪过一抹担忧。莫不是这一路上出了什么事吧？小六子呢？小六子没事吧？人还没到。老魏，你说会不会让他们全跑了？何大东眼底闪过一抹幸灾乐祸，真是个命大的。之前暴风雪的时候，既没把他给冻死，还能捡回一条命来。所以呢，何大东，我在，收起你的歪心思。你若连累我们出事，别怪我无情。有些事适可而止，人在做天在看，坏事做多了，人不收天都要收。说完，直接转身朝着驿站里走去。何大东做的勾当，他多多少少都知道一些。以前没同路没共事，他也懒得理会。但现在自己的队伍里，他若是敢动手，那就别怪自己不客气了。娘，这姓何的不是什么好人。嘘，小声点，你心里知道就行了。慎言慎行，记住了吗？你别担心，娘会找机会提醒徐少夫人他们的啊。林默等人到驿站的时候，众人刚准备要休息。魏哥，我回来了。也不是我们不想快点，实在是路上耽搁了，有人要追杀我们。幸好命大逃过了一劫，所以晚点怎么了？我们愿意的吗？收拾下，赶紧休息，明日继续赶路。谁敢耽误行程，老子抽死他！徐少夫人，你们找到慕容姑娘，给徐少爷解毒了没有啊？他在人群中没有看到慕容姑娘，他担心啊。解了，多谢穆大夫。穆大夫，昨日麻烦你了，我现在已经没事了。见他没事儿，穆大夫伸出手摆了摆，说了几句话之后，便朝屋内走去。而刘东阳等人帮他们把帐篷支撑起来之后，也纷纷回去休息了。徐少夫人，现在天色很晚了，你们也不要去收拾柴火了。我刚才和我儿子去收拾了很多柴火，这些够你们今晚用的了。谢谢你啊，这是小事儿。说到这儿，他压低声音，把他之前见到的那一幕跟林默提了一嘴，然后忧心忡忡地看着他。徐少夫人，你得小心点，我看那姓何的不是什么好人，我怕他会对你们出手，你可多几个心眼，千万别上当了。这件事我知道了，你自己也要小心一点，不要在他们面前露出异常。有什么事来找我们。何大东若敢动手，不介意扭断他的脖子。想到盯上他们的何大东，林默皱了下眉。上辈子何大东也是过了这儿，再继续往前走10天左右动的手，再走10天就要过年了，他可不想等过年的时候再处理这些糟心的事儿。林默想了一下，压低了声音，和徐无艳说起了何大东的事情来。何大东就是一个大人渣，他很好奇，那组织买这么多孩子做什么？听说何大东经手的流放队伍，每一个队伍都会有不少孩子不见。这个事你别管，我会处理。这姓何的睚眦必报，你之前这般对他，他怕是已经记恨上了你。没处理他之前，你去哪儿都要带着人，千万别落单，别被他寻到对付你的机会。我知道，左右不过10天，小人他惹不起，他躲得起。要不我找个机会杀了他。他不重要，何时想杀他都行。我对那组织感兴趣，我想看看到底是什么人弄出来的。京城这5年里，妓院和南风楼都来了很多漂亮的姑娘和小厮，最后这些人都涌入了京城各府，搞得各府乌烟瘴气。我见过其中的一个，她是一个被流放官员家的庶女，我曾与她的嫡兄相熟，见过几次。我找过机会私底下与她接触过，她说他们在流放时被掳走，相貌普通的，经过一番训练后就会被带走，而他们这些长得好看的少男少女，则整天被训练着如何以色待人。等他们都学会而且听话之后，他们就会被送到各地的妓院，然后混入各大家族，把各大家族的后院给搅乱。他曾试过逃跑，但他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哪儿，只知道四周荒无人烟。每次跑了没多久就会被抓回去，然后就是一顿毒打，而且他们还都被喂了药，如果每月不按时服解药，就会被活生生疼死。我需要查下这件事，你查，必须查。这些人渣，能弄死他们直接就弄死，不用客气。他最讨厌这种不把女人当人看的人。夫人，我有没有告诉你，我真是越来越欣赏你了。你不欣赏我，想欣赏谁啊？你可以欣赏一下别人试试，我送你一棍子。我此生只欣赏夫人一人。我饿了，快点做。快好了，
饿谁也不能饿少夫人。少夫人，我那还有2块点心，不如我拿来先给你垫下肚子。我有国府，少夫人，我去给你拿。不用了，我等吃饭就行了。他连忙转身朝外走去，再待下去怕是脸都要热炸了。李默，聊聊。我与你没什么可聊的，你给徐无厌下毒的事儿，账他自会跟你算。他们知道了。那你就不想知道我为什么要下毒吗？他这么一说，林默还真来了兴趣。韩玉龙死的时候，他就看懂了韩大夫人。韩大夫人她只想苟活下去，绝不想再惹他们，所以之后他会下毒。林默还真是有些奇怪。说吧，想聊什么？想弄死你的人，我可以把知道的事情告诉你，但你得向我保证，保住我儿子的命。可以，不过前提是他不要自寻死路来惹我们。他若是自寻死路来招惹我们，那就别怪我出尔反尔。好，既然达成一致意见，说吧，是谁这般处心积虑的在后面想害我？沈家周玉轩，沈琉璃的娘死的时候，我跟沈琉璃联系过，教过他要怎么对付你。这个事情本来很隐秘，没想到被周宇轩知道了。从洛王府回来时，韩侧妃让我下毒杀了徐无厌，承诺事成之后就会给我一大笔银子。我知道你们不好惹，只是拿了药没打算下手。这个事儿我不知道周宇轩是怎么知道的，他拿我怂恿沈琉璃的事情威胁我，逼我下毒。我怕这事儿被捅出来后，再加上当时小龙的死，我心中被怒意支配，头一热就下了毒。林默皱眉，沈大夫人周宇轩这恶妇一路太过安静，安静到他都快忘了这号上辈子把自己杀死的人。没想到他竟躲在背后偷偷搞事情，自己还真的低估了他。我知道的，已经说完了。对了，那姓何的借差，他也是想对你们出手。昨晚上你们走时，他找过我，拿韩起来威胁我出手对付你们。我已经说完了，这就是我的诚意。说是姓何的、姓沈的对我儿子出手，希望你能保他一命。答应你的事情我会做到。等一下，我还有个问题，韩老爷子他们是不是知道何大东做的勾当？我只知道他们认识，至于他们之间有什么勾当，我并不清楚。说完转身朝里面走去。周宇轩吗？哼，看来得想办法逼他暴露他的真面目才行。收拾好自己的心情后，林默这才抬脚朝驿站走去。接下来几天都是在赶路，也没人敢惹事，难得的安静。这一路越走也越荒芜，到晚上休息的时候，没有驿站，只能在野外找地方睡觉。而徐家人的帐篷成了所有人所羡慕的东西。这2个帐篷我们要了，你们徐家人另外找地方扎营去。有人抢我们的东西，揍一顿如何？哼，我最讨厌强盗土匪，碰到不用手下留情，往死里揍便是。平安，等什么？没听到夫人的话吗？当官也不能抢百姓的东西，不然就是土匪强盗。何大东急忙抬手去挡，而这一碰，他整个人直接倒飞出去，重重地砸到了地上。砸到地上的何大东胸口发闷，一股温热的液体涌向他的嘴里，却被他给吞下去了。他力气怎么那么大呀？自己虽然不是高手，但也绝对不会轻易的被人一拳就揍飞了。想抢我们徐家的东西，先问问我的拳头愿不愿意。你竟敢袭官差！袭官差？我有吗？我打的是强盗。哼，来抢我们东西的人不是强盗是什么？你够了，何大东，你觉得还不够丢脸吗？你给我回去！何大东脸一紧，瞪了老魏一眼之后，气冲冲的离开了。这个仇他记住了。记住你们自己的身份，少给老子惹事，再有下次，老子对你们不客气。老魏的情绪不是很对，怕是何大东已经鼓吹了其他人，而老魏没能拿捏住他们，现在就怕何大东在达成他的目的的同时，也会借由那些人的手除掉我们。无妨，就等着他们。夫人，晚上别睡太死。怎么了？今晚怕是有危险，你要是睡太死，谁保护我？说正事儿。哎呀，夫人啊，你得到了我就不珍惜我了吗？你竟然对我没有半点的耐心，我心受伤了呀。你不说，我去问徐平安他们去。哎，我说还不行吗？这一带有狼群，平贵这2天发现有狼在暗中跟着观察我们，怕是等狼群一到，就会对我们发起进攻。狼群？上辈子他们也没遇到过狼群啊。他重生改变了很多事，自然也会有新的事情发生。这事儿要不要告诉魏爷他们？说了没人信。夫人想不想某些人受到些小教训？你又想暗中搞什么事？面对这阴险腹黑的男人，林默想给自己2巴掌。他当初怎么会以为他是一个谦谦君子呢？
果然，看人不能看表面，看表面绝对会被坑死。夫人，你难道不想出口恶气？想就对了。过来，我偷偷跟你说。借差这边，何大东正和其他几个借差低声说着话呢，在看到小六子走过来时，交谈声戛然而止。看什么看？滚！哼，谁想看你？别往自己脸上贴金。我说完事儿就走。何大东，魏哥说了，今晚让你守夜，防止有狼来偷袭。狼？哼，开什么玩笑？这条路老子走了最少有10次，可从没听说过这一带有狼。少在这里瞎掺和，吓唬人。我已经告诉你了，守不守夜是你的事儿。说完转身就离开。魏哥，我已经跟何大东说了，但我看何大东似乎想搞事儿。我过去的时候，他正在和其他人在地上商量事情，我一到他们就闭了嘴，甚至还赶我走。现在他自己一个人离开了。小六子，明哲保身，别多管闲事，睡你的觉。魏哥，今晚会不会真的有狼啊？不知道，所以你今晚别睡太死。而何大东这边在黑暗中走了许久，一直走到巨大的石头前，左右看了眼，确定没人之后，才从怀里掏出了一张纸。在掏出纸之后，他又从巨石上面取下了一块小石头，把纸条放进去，再把石头放回原处压好。做完这一切，再次确认没有人后，这才放心的离开。而他离开后没多久，一道黑影出现在他之前站的位置。黑影在何大东之前站的位置上站好，然后开始在石头上摸索，很快就发现了那块可以活动的石头，把石头拿下，取出纸条，随后借助火折子微弱的火光，看清楚纸条上写了什么之后，这才熄灭火折子，把一切还原，然后快速离开，如同一切都不曾发生过一般。深夜，万物寂静，所有人陷入了沉睡。远处黑暗中，一双绿油油的大眼正凶恶地盯着他们这边。在一声低沉的呜咽声后，那些绿油油的大眼便缓缓地朝他们移动。狼群来了！哎呦，有狼啊！快起来呀！哎呀，真的有狼！狼王发现他们被发现了，当即发出一声狼嚎，示意狼群发动攻击。得到命令的众狼嗖的一声朝人群冲去，看到朝他们扑来的狼群时，惊恐地从地上爬起来，转身就朝借差的方向冲去。现场乱成了一团，而徐家这边却不见丝毫的惊慌。除林墨之外，其他女人全都上了马车。徐无艳和林硕两人则坐在马车的车辕上，一人拿着棍子，一人拿着马鞭，严阵以待。林墨和徐平安他们几个人则是手持着木棍，围在马车的四周。对于朝自己这边冲来的李平和穆大夫两家人，林墨毫不犹豫地直接就接纳了他们，同时快速吩咐他们，大人拿武器抵抗，老幼则是靠着马车不要乱跑，守好自己的位置，不要乱动，打，照着狼头打。正中目标，狼直接被打飞了。此时徐平安等人也纷纷出手，直接把冲到自己面前的狼给打飞。徐家这边的反击不见一丝的慌乱，均有序地进行反击。相反，借差这边则是乱成了一锅粥。一众借差因为众人都往他们这边冲，导致他们错过了最佳反击时间。等不少人被咬之后，他们才冲到最前面抵抗。紧接着冷静下来的刘东阳等人也捡起木棍上前帮忙。很快一头头狼就在他们面前倒下，而空气中也多了一股浓郁的血腥味儿。众人齐心反击，这不到100头狼的狼群自然不可能是他们的对手。没多时，狼群便死伤过半。狼王见状况不对，嗷了一声，留下了几十具狼尸之后，带着剩下的狼跑了。都没事吧？林墨看向众人，见他们摇头，林墨这才放下心来。许少夫人，谢谢你。穆老爷子也上前表达了一番谢意。谢我做什么？你们也出力了，不是吗？穆大夫，快跟我去看看，何哥被狼咬伤了，流了很多血，你快去帮他瞧瞧伤。林墨和徐无艳互相看了一眼，笑意从两人眼中闪过。看来何大东伤得不轻啊，很好。哥哥，你忍一下啊，刘总管已经去请穆大夫了。是啊，何哥，忍一下。都给我闭嘴！让那穆老头赶紧给我滚过来，快点啊！哼，叫什么叫？被狼咬的又不是你一个。还有，你这是活该！我跟你说，魏科都吩咐让你去守夜，防止狼群偷袭。可你呢？你在做什么？你怎么好意思在这里鬼哭狼嚎的？我要是你的话，我早找个洞钻进去躲起来了。小六子，
你给老子闭嘴！再说一句老子不是，老子杀了你！切，废物一个！来啊，谁怕谁啊！被小六子一刺激，何大东立即挣扎着要起来揍他。何哥，你有伤别乱动啊！要是导致伤势变得更严重，都不划算。就是啊，何哥，小六子不过是个小屁孩，啥也不懂，你不要跟他计较。小六子，你过分了啊！何哥怎么说也是你的前辈，你这态度真的过分了，赶紧过来跟何哥道歉。道歉？没门儿！何爷，你这伤口被咬得很深，肉都被咬没了一大块，得进行缝合才行，不然这伤口怕是难愈合呀。缝！何爷，因为你这伤口是被狼咬的，在缝合之前，我得先帮你冲洗下伤口。若有酒就给我酒，没酒就只能用水冲一下再缝合。另外，缝合会有些疼，需要4个人帮我压着你，难免因为剧痛你乱动导致我下错针。何大东点头，叫来4个借差。至于酒，用水冲洗。好。很快，现场响起了杀猪声。何爷，你是真男人，没止疼的药物下硬撑了过来，没晕过去，厉害！穆大夫收拾好东西之后，提着药箱准备去看看其他被狼咬伤的伤者。穆大夫，你快帮我娘看看，我娘的脸被狼抓伤了。穆大夫啊，求你一定要治好我的脸啊，我不想破相啊。伤口太深了，就算治好也会留下伤疤。2个方案，一是直接缝合，伤口恢复得快点，但脸上会留下像蜈蚣一样的疤痕，很丑，而且这疤怕是消失不了。不，我不要留疤，穆大夫帮帮我，求你帮帮我啊，我不想破相啊。第2种风险很大，不缝合，等它自然愈合。愈合后，如果你有去疤膏，说不定还有机会把疤去掉。但不缝合的话，伤口很难痊愈，需要小心翼翼护理。一旦护理不好，伤口感染了，就会彻底毁了你的左脸，严重的话还可能危及到生命。这2个选择，你们自己选。第2种，娘，你疯了吗？选第2种风险太大。你有没有想过你会因此毁了左脸？而且我们现在被流放，根本没这个条件让你慢慢养伤。不，志轩，娘不要毁容啊！娘，你都什么年纪了？你和爹都老夫老妻的了，毁容不毁容的根本影响不大。你现在最重要的是保命，不是给大家添麻烦。儿子，你听我说，我不能毁容，我能自己护理好自己的伤口，真的，你相信我。娘，你们自己慢慢想，这是我加了其他药材的金疮药。你要是选择第2种，你直接给他的伤口敷上就行。第1种的话，想好后再找我缝合伤口，但要记得要给我1两银子做报酬，我买药是花了银子的。他可没兴趣在这等着他们吵。我选第2种，但是穆大夫，我要你给我敷药。麻烦穆大夫帮我娘敷药吧，银子我一会儿回去给你拿。穆大夫见他已经选择好了，没说话，把药拿过来直接给周宇轩敷药。周宇轩，你会后悔今日的选择。你说他们这几日会安分一点吗？安分守己？夫人，你太高估他们了，我赌他们明日就会闹事，而且还会把脏水往我们身上泼，你相信吗？信，我为什么不信啊？夫人放心，我不会让他们影响到你的心情。就他们还想影响到我？你是不是太高估他们在我心中的分量了？好了，戏看完了，回去继续睡吧。夫人，不如你在马车上陪我睡，我怕一会儿又有狼来。你可以再不要脸一点吗？第2天准备要出发的时候，终于有人开闹了。你们确定要在这里休息多1天再走，就不怕昨晚离开的狼去而复返，再来偷袭一次？狼这种东西最记仇，昨晚杀了那么多狼，今早你们还吃了这么多狼肉，你确定这些狼会放过你们？魏爷，我们都受伤了，没办法走。魏爷别动不动就打人呐，这事儿又不是我的错。再说了，还是我最先发现狼群来了，提醒了大家，不然更多人受伤啊。我可是有功之臣，您可不能打我呀。老魏，他说的没错，若不是他，怕是会有更多人受伤。他可是有功之人。何大东，我们若是不能按时到达墨城，我们所有人都怕是吃不了兜着走。我又没说不走，只是这么多人受了伤，走不快，
肯定会拖延我们的行程。哎，不如你去让徐家把马车让出来，让受伤的人乘坐马车，就当是他们的赔罪。你觉得如何？要坐马车是吗？何大东，你就把你坐的马车让给他们坐吧，刚好你同情心泛滥，是个大好人。老魏，我说错了，你不是说要给他们坐马车吗？你让出来刚刚好，与其让别人让出来，你自己让不是更快？还有，你问问他们敢坐吗？陈志华等人见老魏盯着自己，连忙摇头，不敢，谁敢啊？老魏，你一定要跟我对着干是吗？若不是徐家没派人去守夜，昨晚咱们也不至于吃这个大亏。他们既然已发现有狼群，为什么不派人去守夜？算起来就是他们的错，让他们补偿下因为狼群受伤的人，怎么了？没错，何爷说的没错，徐家这么多人，为什么不派人守夜呀？就是，若是他们派人守夜，我就不会被狼咬。我没找他们要赔偿已经算是好的了。我都怀疑狼群是徐家人招来的，目的就是想祸害我们。很好。老魏冷笑，再次挥起鞭子，对着正用嘴讨伐徐家的人甩去。徐家的责任，你们怎么不说是老子的责任？老子抽死你们这些白眼狼！还想坐马车？老子呸！都给老子走路去！何大东，你少在这给老子挑拨离间，把责任推给徐家，你当别人都是耳聋眼瞎吗？老子昨晚已经让小六子去通知你，让你守夜，你守了吗？让你守夜你没去，出了事你就往外推卸责任，试图激化队伍的矛盾，你安的什么心？既然这么能闹腾，精神还这么好，看来你伤得不重，那就没必要坐马车或者骑马，你也跟着走路去吧。老魏，你没这个资格，你下来吧你！哎呦，你找死啊！你才找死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别忘了，魏哥才是这队伍的头。魏哥说了让你走路，听懂了没有？小六子，老子说过不许窝里斗，你把我的话也当耳边风是吗？魏哥，我错了。何大东，这里还轮不到你说话，你只需要按我说的去做便是。收拾，准备出发。不想走可以，全按逃犯处理便是。夫人，该我们出场了。老实说，有人朝我们泼脏水，我很不爽，怎么办？要刀吗？白刀子进红刀子出最解气了，要为你准备吗？不愧是我夫人，刚好我也这个想法，不约而同。可惜想弄到刀太难了，我还是不为难夫人了。我听说有人往我身上泼脏水，来，咱们聊聊。放心过来聊，我保证不打死你们，我发誓。陈志华身体抖了起来，最后承受不住压力的他转身就跑。徐平安安全落地。少爷，少夫人，人晕了，跑不了。看，我说了，保证不会打死。不信你们让人去检查一下这姓陈的，肯定没死。徐无厌，你不要太嚣张。嚣张？夫人，我嚣张吗？不嚣张啊！哼，你嚣张的话，他们现在已经被扭断脖子了。所以我真的一点都不嚣张。对的，不嚣张。夫妻两人一唱一和，气得何大东脸色发白。徐少爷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求你原谅我这一次。请你原谅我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徐少爷，都怪我近前眼开，被人怂恿了，我发誓没下次了。既然知道错了，那就各自抽自己耳光10个，我满意了，这件事就这样算了。几人一听，二话不说，直接动手抽自己耳光，一时之间大耳光声不断。可以了吗？要是还不满意，我可以再打。我也是。滚！这位何爷，听说你对我很不满，还很好心的建议我把马车让出来，给被狼咬伤的人住。说实话，我这个人很讲理的。来，要不咱们讲讲理，就聊聊这马车，我该不该让出来？你觉得怎样？滚！老子跟你没什么好聊的。滚！刚好我不会滚，感谢何爷亲自教我滚。平安，配合一下这位何爷。徐无厌。话没说完，见徐平安一拳朝自己揍来，他顾不得说话，转身就躲。徐平安眼底的金光一闪而过，收拳的同时，右脚一个横扫。该死的！原来这样子就叫滚啊！我懂了，多谢何爷亲身示范。何大东，别来惹我，我要弄死你跟捏死一个蚂蚁一样简单，记住了吗？忍不了，这口气绝对吞不下去。他要他们死。少夫人，小心你背后！林默早就察觉到不对了，
快速转身，毫不犹豫的一脚横扫。何大东惨叫着飞出去，落地时发出巨大的声响。哎呀，是不能怪我啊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我是自保，你要是没拿匕首在我身后想偷袭我，我肯定不会打到你的。平安，杀了他。是。飞爷要拦我，你确定你能拦得住？何大东就知道给自己惹麻烦，他掏出鞭子，毫不犹豫地朝他身上甩去，10鞭下去。满意了吗？满意，事情到此为止，再闹老子不客气，滚！这次是给魏爷面子，再有下次，天皇老子来了，我也要取他的命。夫人，我们走。刘三官，你们在磨叽什么？还不赶紧把他扶到马车上去，嫌还不够丢脸？魏哥，不是我们磨叽，是何哥。何哥的腰怕是伤到了，我们不敢挪啊！该死的，一个两个就知道给我找麻烦。穆大夫，又拖了1个时辰，队伍才出发。何哥，你疼就闭着眼睛休息，到了我喊你。我没事儿，穆大夫帮我正了骨，推拿了一番，上了药，现在好很多了。穆大夫毕竟是御医，医术肯定不差。不过何哥，你以后还是别跟徐家的人过不去了，徐家人太邪门了，跟他们作对都没有好果子吃。何哥，这口气你就忍了吧。刘三官，我跟你说，我就不信徐家人邪门，他们得意不了2天。何哥，这话大了，咱们不说这些大话，你好好养伤，养伤要紧。刘三官，你看不起我？没，我没有看不起你。何哥，你别生气，我真的没有看不起你，只是徐家人太厉害了。你看刚才倒霉的可是你啊！你等着瞧就行。你放心，跟着我，我带你吃香喝辣的。不过你得帮我做一件事。何哥，你人不错，有好事想着兄弟几个。你说要我帮你什么忙？你放心，能帮的我一定帮。这个忙你能帮，耳朵凑过来。刘三官喜滋滋地把头靠过去，听完何大东的话之后，不可思议地瞪大了双眼。什么？你你刚才故意激怒何大东是不是？他这发顶挺浓郁的，很好，不用担心会秃头了。男人秃顶可丑。何大东这个人自以为是，而且自大，根本就不把人放在眼里。老魏到现在还想和稀泥，刚才老魏动手打了何大东，何大东现在必定视老魏为眼中钉、肉中刺，他必定会想办法除掉老魏，然后他自己上位，这样他才好出手对付我们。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老魏给逼到我们这边来，就算是不帮我们，也要他袖手旁观。我若没猜错的话，今晚他就会对老魏下手，然后趁机收拢其他的借差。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做？不用担心，我会安排。对不起，不能第一时间为你报仇。迟点报仇无所谓的，何大东不重要，要杀他很简单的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其他的事，迟一点再干掉他便是了。接下来还要走2个月才能到墨城，这路途和时间真是够漫长的。等到了墨城，一切就都好了。徐少夫人，你找我有事？拿去和你哥哥还有妹妹们一起分了吃吧，东西不多，拿回去分了吃了吧。去吧，吃点甜的，有力气。徐少夫人，谢谢你，你是个大好人，菩萨会保佑你长命百岁的。夫人，你很喜欢孩子？见他点头，徐无厌嘴角轻勾。夫人，你再喜欢孩子，咱们也就只要1个就好了。当然也可以不要，我无所谓，我尊重你的意见，但前提是必须保证你的安全。我听说了，女人生孩子就如同到鬼门关走了一遭，我不希望你有事。未来是你陪我一起走，不是孩子。徐无厌这个家伙，这种事看缘分的，儿女是老天赐的缘分，不是自己想就行的。不要想，多的是办法，反正一切以你的安全为主。不过孩子的话，不求多，2个，1男1女就行了。真不要孩子可不像是一个家，有孩子绕膝，这才像一个家嘛。我在想什么？等做好饭吃饱了之后，听到陈家的小闺女哭，他才知道李萍没回来。从陈瑞欣嘴里面知道陈若明已经去找他娘之后，林默暗骂了一句：这孩子糊涂啊，这不添乱吗？他让齐嬷嬷找一些吃的给陈瑞欣3兄妹之后，准备带着徐平安他们去找人。徐少夫人，我家有粮食。徐少夫人，我们不要吃的，你能帮我们找到我娘吗？只要找到我娘，我家剩下的这些粮食我都给你做报酬。粮食你放好，放心吧，我会尽力帮你找到你娘的。
带着你的2个妹妹在这待着，千万不要到处乱跑，知道吗？交代好之后，他转身带着徐平安他们去找人。很快，整个队伍都知道李平出事的消息，像热心的刘东阳等人也加入帮忙找的行列。老魏，这孤儿寡母的，你不打算带人帮忙去找？老子不知道你何时竟有了一副热心肠了。哼，谈不上，不过是担心那女人死了，她留下的这4个小兔崽子会给我们添麻烦而已。魏哥，要不我们几个骑马到附近去找一找，帮帮他们。我们骑马去找的话，速度快，也不累。魏哥，刘三官说的没错，要不我们就骑马帮忙找一下吧。没娘的孩子怪可怜的。走吧。老魏，明年的今日就是你的忌日，你可别怪我心狠，都是你逼我的。原来李平为了找柴火，不知不觉的竟走远了。等回过神来往回走的时候，天黑没有注意，掉入这深坑里，被困在了这儿。林默等人把李平拉上来之后，便开始往回走。路上，李平再次感激地朝众人致谢：“小事，赶紧走吧，这谢来谢去的，天都亮了，有时间道谢，不如赶回去休息，更划算一些。”好，我不说了。林默跟徐无艳打了个招呼，便准备钻回帐篷里面睡觉。还有事吗？老魏没回来。林默脸一沉，何大东出手了。而就在此时，远处的黑暗中传来踏踏的马蹄声。听到没有？马蹄声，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又不是小孩女人，回来晚一点而已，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？还要安排人去找？小六子，你不累大家累啊。看到是刘三官时，小六子的心凉了半截儿。回来的不是魏哥。出事了！刘三官，魏哥呢？你快说呀！小六子，你放手，你快把刘三官给勒死了。还有，你眼瞎吗？没看到刘三官受伤了吗？你还这般粗鲁的对他，你这是想弄死他是不是？刘三官，你快说呀！我魏哥怎么了？魏哥，我们遇到了土匪，魏哥一个人拖着了土匪，让我先跑。我骑马离开时，刚才看到他们一刀捅入了魏哥的胸口。魏哥怕是凶多吉少了。不可能的，我要去找魏哥。小六子转身去牵马，然后骑马冲了出去。走，我们一起去找魏哥。看着一众借差离开的身影，我先睡一会儿，等他们回来你再喊我。好，睡吧，估计没这么快回来。等林默睡着之后，他抬头看向一旁的徐平安，徐平安朝他轻点了下头回应。林默是被外面的争吵声所惊醒的，一睁眼不经意闯入一双深邃的眼眸，霎时让他忘记了此时的光年。夫人，看够了吗？这家伙又来了。你这张脸怕是一辈子都看不够的。还有手感也不错，一个没忍住，手再往他脸上捏了几把。一个男人这脸上的皮肤怎么比自己的还要嫩滑呢？这般爱不释手，看来夫人对我这张脸很满意。知道就好，记得好好保养啊。好，为了让夫人满意，我一定会保养好我这张脸以及全身上下，我其他地方保夫人更满意。你离我远一点。回来了。走，看戏去。要不我帮你下来？必须要，求抱抱。林默忘了这男人脸皮特厚，林默也不矫情，上前双手一伸，轻轻松松地把人抱了下来。走了。小六子双眼猩红地盯着何大东等人，就凭一滩血，尸体都没有，他们就断定魏哥死了，甚至找都不愿意去找，就赶着他们回来了。何大东，你装什么装？魏哥失踪你根本没半点担心难受，却在这里大放厥词，说你有多担心多难受，你恶心不恶心？你若是担心难受，就不会拦着我们去找魏哥。你不让我们去找魏哥，完全是为了你自己的私心，你巴不得魏哥死了你好上位，所以你才不准大家去找魏哥。小六子，你发疯够了没有？地上流了这么多血，还有碎肉碎衣，还不能说明问题吗？老魏死了，他的尸体也被恶狠的野兽啃了，所以根本没这个必要去找。再说了，若去找，遇到土匪或者野兽怎么办？你考虑过其他兄弟的安全吗？对啊，小六子，何哥说的也没错。哎呀，现场那个样子，魏哥怕是凶多吉少。你们放屁！魏哥武功高强，根本不可能会有事。还有，魏哥说过这一带没土匪，哪来的土匪？是不是你？
是不是你设计了魏哥，所以魏哥才会出事？小六子，你别胡说八道，我没有，我怎么知道哪来的土匪？他们骑着马见人就杀，现场的马蹄印你也看到了，那是我一个人能留下来的吗？够了，小六子，我知道你跟老魏的感情深，不愿意相信老魏出事儿，我们也不愿意，但这就是事实，不相信也得相信。另外，群龙不能无首，老魏不在了，得有人领着，我就来个毛遂自荐，你们觉得我怎么样？小子你还弄着点儿，老子就要现在上位，你就能奈我何？这不是顺理成章的事情吗？何哥的地位本来就比老魏低一点，老魏不在了，何哥带领我们名正言顺。没错，何哥，我同意你带领我们。我不同意，我不相信魏哥会死，我要去找魏哥，谁愿意跟我一起去找魏哥的？小六子的话一落，有一半的人走到他身后，表示要和他一起去找老魏。不许去，老魏已经死了，我不许你们拿自己的生命去冒险，小心有命去没命回。何大东的话立即让其他几个借差打了退堂鼓。何大东，你百般阻拦我们去找魏哥，你到底是什么居心？何大东，你休想带领队伍，我不服你！小六子不会吵架，我们看戏就行了。小六子，你别闹了，魏哥已经走了，我们还得往前走呢。就是，现场那么多血肉，还有魏哥衣服的碎片，这还不够说明问题吗？哎呀，小六子，你就是在无理取闹。我跟你说，何哥原本就是3把手，一把手、2把手全死了，自然是他来带领队伍。你懂规矩吗你？我看小六子就是故意闹事，他不想何哥做老大，他是想自己做这个老大。小六子被气得脸都扭曲了，他们胡说八道，而他的反驳直接被嘈杂的训斥声给吞没了。小六子，适可而止，你再无理取闹下去，连累大家，我告诉你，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我是这队伍里的3把手，我有权处罚你。小六子愤怒的想反驳，但被平常玩得好的借差拉住了，示意他不要再说了，再说下去就要自讨苦吃。都听到没有？以后这队伍就归老子管了，和老魏一样，别给我惹事儿，听到没有？徐无业，徐家少爷，你有意见？我若是有意见，你就不借机上位了吗？那我很诚实的告诉你，我有意见。徐家人屡次破坏队伍的团结，像这种破坏分子，是不是该给他们一个教训？何大东毫不犹豫地抽出鞭子，直接朝徐家人抽去，只要他们敢还手，自己就可以趁机让人收拾了他们。但鞭子却被小六子一把抓住。何大东，你别太嚣张，我告诉你，一日不见魏哥的尸体，我都不相信魏哥出事，你也休想在这里装老大，我不承认。说完，一个用力把何大东给扯到一边。就你这样还想当老大，你配吗？你确定？还有谁和小六子一样不服我做这个老大的？站出来！一众借差互相看了一眼，片刻之后，便有10几个人走到小六子身后。何哥，我们不确定魏哥是死是活，就不能支持你。对，如果魏哥死了，你做老大顺理成章，我们没意见。但魏哥若没死，我们要是支持你做老大，那别人怎么看我们？先找着魏哥再说吧。还有人吗？何大东扫向其他借差。既然你们这么想着老魏，那就别怪我无情。一朝天子一朝臣的道理都懂吧？韩家、沈家、钱家、赵家，现在是你们表忠心的时候，只要你们给我狠狠地教训他们一顿，我就开除了他们，然后在你们几家之中挑选相同人数补充到借差的队伍中来。人群中不少人蠢蠢欲动，但是并没有第一时间动手，而是在观望。何大东，你敢？为什么不敢？你们这几个刺头捣乱整个队伍的秩序，我驱赶你们离开，我做的有什么不对？想要名额的就动手。好戏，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。何大东，你就是这只猴子。我告诉你们，徐家人身上有几万的银票，想要钱的也把徐家人给我杀了，徐家的东西都归你们自己分。另外，我再给你们1人10两银子。他的话一出口，众人整齐地向后退去。原本还想动手揍小六子等人一顿，弄个借差当当的人，这会儿也没了兴趣。哎呀，算了，我看戏就行，就怕有命赚钱没命花。就是这徐家人可不好惹呀，伤得自己更不划算。看来何爷你的话也没那么好使嘛。现在不是他不放过徐家人，而是徐家人也不会放过自己，当场招呼自己的人一起动手杀了徐家这些人，大战一触即发。
住手！他怎么还活着？伟哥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我都怪以为……多大的人了，还哭鼻子？我没有，伟哥，伟哥你……我没事，晚点说。就这么想坐我的位置？俗话说，不想当将军的兵不是好兵，我自然也想当将军，人之常情。再说了，我们都以为你遇害了，怕群龙无首，怕没人带我们继续赶路，而我是这里面资历最老的，这不是顺理成章的事情吗？最好没有。刘三官，你躲什么？魏哥，我没有躲。没有躲，过来聊聊，就聊聊你怎么从土匪手中脱险的？怎样？不，魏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该扔下你就跑的了，魏哥，你原谅我。迟了，而且你只是扔下我跑了而已嘛？你确定你不是故意带着我去那地方的？刘三官，你当什么？刘三官，你居然想害死老魏，你该死！你好狠！想害老魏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何大东这杀人灭口的动作很麻溜啊，看来以前没少做。老魏，刘三官这个不要脸的竟敢害你！你放心，我已经杀了他，为你报仇了。